先介绍本委员会今日出席之委员哦。第一位我们柯志温委员，还有苏巧慧委员，还有张廖万坚委员，还有黄国书委员。那么我们还有吴志阳委员，好，欢迎。那介绍列席之文化部及所属单位官员，那我们介绍前立委、现任文化部长郑丽君，我们掌声欢迎他。那是不是请部长介绍一下我们文化部相关单位有异动的人士，好不好？你先，好，对，请介绍一下，对对对，先介绍。主席、各位委员早安啊！谨向各位介绍，我们部里面的同仁啊。那首先向各位委员介绍，我们新任的政务次长杨子宝杨次长。我们向各位介绍我们新任的政务次长丁小金丁次长。接着介绍我们的常务次长，还是大家熟悉的许秋煌许次长。那我们各司处单位的这个首长主管是目前都没有异动。那请教主席，我们要不要一一介绍？不用不用不用，节省时间好了。好 好，谢谢主席。是因为大家很期盼要进行质询哦。那我在这边为非常骄傲的肯定我们教育文化委员会哦，因为今天是520政党轮替之后第一次的这个部会质询，那么有些委员会是都排考察，甚至有某一个委员会这个礼拜全部排考察，但是我们却能够在政党轮替之后就马上进行部会答询，而且新的部长也愿意来承担这样的一个备询哦，我觉得这是一个好的互动模式开始。所以我觉得身为招委的我觉得非常的骄傲跟光荣。那我们今天就现在进行文化部长的业务口头报告10分钟，那我们现在就请郑部长好吗？主席、各位委员丽君今天列席本会期的教育文化委员会就本部的业务工作提出报告并被质询，甚感荣幸啊。那么特别谢谢我们陈昭伟的安排啊，让丽君刚上任啊，我们立刻回娘家哈、啊，让我感觉非常熟悉哈、啊，很谢谢。那我想今日有机会能够聆听各位委员的指教，我们会尽速的跟各位的想法来融入我们未来的施政计划。那近年来台湾在经济社会方面都面临了重大挑战，文化正是我们能够突破困境、全面提升的关键力量。文化权是一种基本人权，人民是文化创造的主体，应该享有充分的表意自由。国家除了尊重创作自由，更应该积极建构支持体系，承担起让人民得以自由创造文化的公共责任。如果人民的艺术创作及文化发展的环境不健全，我们所拥有的也只是不自由的自由。因此，艺术的积极性自由是本部文化政策的核心理念。现阶段文化政策的使命就在于重新厘清政府的责任所在，再造政府的公共责任体系，带动公众从创作、禁用等各层次来参与文化。希望在这样的基础上，我们将能够一起诉说历史记忆，自由的创作，提振文化经济，共享文化生活，并透过文化的力量让台湾和国际社会相互合作。以下仅就本部105年截至5月文化施政的重要成果及未来施政的重点来向各位进行报告。首先向各位报告截至目前为止文化施政的重要的成果。第一，在文化法规的修正方面，非常感谢大院完成了水下文化资产保存法的立法。那么文化资产保存法的修正草案，那么也在5月12号，那么在我们的教育文化委员会初审通过。那么另外，财团法人文化创意产业发展研究院设置条例，也已经在今年2月1号送至大院来审议。第二，在重大的文化设施准备工程方面，
台中歌剧院即将在今年八月完成验收，那么九月来正式开馆。那么士林戏曲中心也在今年十月底验收，那么预计十一、十二月进行试营运，明年一月渴望开馆。卫武营国家艺术文化中心预计在106年六月底完成工程验收，九月试营运，十月中开馆。那么陆陆续续，我们还有屏东演艺厅，那么台湾史前文化博物馆、南科分馆，以及北部流行音乐中心的北基地、南基地、海洋文化及流行音乐中心的相关工程。那么各类重大文化设施将在未来几年之内陆续准备完成。那么第三，充实文化内涵；第四，提升文化经济的竞争力；第五，进行国际行销。这些方向文化部在交接简报里面都已经向我清楚地说明了他们所有的成果。我想我会在前两任文化部长的基础上继续来为台湾文化做出努力。那么未来我们的施政重点包括有五大主轴。那么第一个主轴，希望再造文化治理，建构艺术自由的支持体系。这样的一个公共体系涵括，第一，我们希望推动行政院设置文化汇报，来促进跨部委的合作及整体施政的文化化。第二，我们将在一年内召开全国文化会议，来完成制定文化基本法。第三，我们也会在因应数位时代推动文化科技施政计划，以及中长期我们规划以既有或新设的专业的中介组织，来推动艺文及文化经济的发展，以这两个方向来进行组织的再造的规划。那么我们也希望未来文化的治理引入更多的参与式治理及公共课责的机制。那么第四，我们将和教育部密切的合作，来重视文化体验教育，培养孩子的欣赏能力，也会是未来文化经济的重要的消费者的培养。那么除了学生以外呢，我们也将要提升高龄人口文化的禁用。那么第六，我们将积极建构艺术史料的典藏，让台湾在文学、影音、视觉艺术、表演艺术各种类型创作丰富的资产，能够透过数位的科技来成为我们艺术史研究与诠释的体系。第七，我们在所有表演相关的场馆，考量国家级的演艺场馆将在近年陆续的落成启用，未来我们将强化内容的营运，包括软硬体设备研发、策划及行销的能力，培养相关艺术行政的人才，做好创作者与观众之间的桥梁的角色。另外，我们也要针对既有的场馆来进行全国中小型场馆的调查，那么来协助全面提升软硬体设备，继续媒合演艺团体的进驻，来带动居民的文化参与。那么第二个主轴，是我们希望能够连结与再现土地与人民的历史记忆，我们希望能够推动拟定国家级及地方的文化保存的整体的政策。那么在今年度起未来我们将投入至少47亿用于全国文化资产的保存工作。那么本部也将密切的与内政部、农委会及地方政府等各单位来充分的合作，将文化资产的保存来带动城乡风貌的发展。那么另外呢，在47亿以外的历史三期计划之外，我们也将提出台北机场修复及筹设国家级铁道博物馆的专案计划。那么其他陆续会在与地方政府合作，来提出旗舰型的再造历史现场的计划，希望能够作为国家重大公共建设。那么除了有形文资的保存以外，我们也将用多元的方式来活化它，结合智慧城市的政策，来提升有形文化资产的一个经营跟维护。除了有形文化资产，我们要更重视无形文化资产的再生，诸如传统艺术、工艺、民俗节庆、传统知识等的保存与再生，包含政府民间协力的地方节庆无形化资产保存我们希望能够提出救援与公共化的计划。那么它也会将作为我们艺文创作以及文化经济发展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土壤，也作为人民文化内涵及思维的一个基础。那么另外，我们也希望能够进行博物馆系统化的一个整合，本部将选定
现有的国家级博物馆借以带动邻近或同种类公私立博物馆产生文化忠孝。那么我们也要来积极的辅导私人中小型甚至或微型博物馆的建立。那么在文化禁用权的概念下，本部将以博物馆系统来支援地方文化的空间，使MLA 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概念的整合，作为社区的文化参与的一个复合性的设施。那么第六，我们将延续文化部国民记忆库的一个计划的推动，那么进一步来扩大串联文史工作者、社区、学校、博物馆、地方文化馆一起来建立我们的地方学那么建构文化地标那再借以数位科技让历史现场能够虚拟再现作为文化发展的一个新动力第三个大的主轴，我们将深化社区营造发扬生活所在的在地文化。首先，我们要重视在地知识为主体的地方学，建构地方知识的学习的网络那么另外，我们要鼓励青年留乡跟回乡那么来充实社区的新活力另外也要结合政府、企业、社会企业等的这个力量，来坚实化在地社区经营的组织第四个主轴，我们希望提升文化内涵，来提振文化经济我们将以双轨的资金，包含奖补助以及投资双轨的资金来以及通路的打造，来厚实文化经济的基础。文化是核心内涵，产业是表现形态。我们将透过资金通路以及人才培养那么进一步来提振文化经济。那么当中我们认为说需要来严肃的思考中介组织设立的必要性，作为文化产业扶植的一个基础那么另外，针对青年创意是未来文化发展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新活力。我们将打造文化实验室，作为年轻人实践创意的第一里路那么另外呢，在出版产业以及ACG 产业，我们也会将提出振兴的专案计划。那么尤其大家关心的影视音产业，我们将以新设立的中介组织作为主导机构，在资金方面以双轨资金来扩大资金的来源。那并且在通路的部分呢，希望在电影的部分能够拓展国片上映的通路，那么在电视的部分来提升本国自制节目的能见度。在音乐产业的部分要必须要增加中小型演出的场地那么在数位空间也要建立健全合法付费下载的机制，从组织资金跟通路方面来全方位的来提升影视音产业最后，我们也要以台湾文化路径来推展文化观光，并且重视国家品牌运动，让越在地越国际的文化价值能够提升在世界上的能见度。最后一个主轴是文化需要生生不息的新活力，我们希望能够开展文化未来的新篇，包括重视青年的创意，那么以及重视文化科技的施政计划，让数位科技可以结合文化的创作、价值运用、授权取得、文化禁用各面向，来广泛的结合创新科技来促进文化内容的发展。最后我们希望能够积极的进行国际连结，我们有两个策略，一个是在地文化的国际化，一个是国际合作的在地化，并且也要来严肃面对国际经贸对文化的影响，建立文化影响评估，并且在国际经贸的协商里面希望政府能够提出文化经贸的指导策略，来维护台湾多元文化在国际竞争中持续不断的发展，也希望借由国际连结能够让台湾以文化的软实力重返国际社会。以上是未来我们的施政理念，还请各位委员指教，谢谢。好，谢谢郑部长的口头报告。我们这个礼拜三天一次会先跟大家报告一下。现在进行询答，每位出席委员询答时间10分钟，必要时得延长2分钟。列席委员询答时间8分钟，10点截止发言登记。委员如果有临时提案，请于质询结束前提出，
处理提案时，若提案委员及联署委员均不在场，原例不予处理。我们首先就请吴志扬委员质询。10+2。啊，主席有请郑部长。部长请。好，委员早。好，部长早。好，蔡英文总统他在寻找他的执政团队的时候，他曾经说过，让他最不好找的两个部，一个是教育部，一个是文化部，刚好都在本委员会。那为什么会烦恼呢？他说他想找一个人是能够与创意产业做沟通，并支持协助产业发展的。我想请问郑部长，你觉得蔡英文总统这个想法是对的吗？的确在这个文化的发展啊，那么它有价值的发展，也有产业表现形态的发展啊，所以在艺文的发展，那么我们也面对说在产业竞争剧烈的时代，文化产业文化经济如果也能够更提振，它也会更促进文化的传播跟禁用啊，那么所以我想这两个方向都是我们要全力努力的方向。不过看起来蔡总统特别在意的是产业的发展啊，那您觉得您跟创意产业上面沟通上面有没有什么问题，或者是他是不是你最关心的一个方向？在我刚刚的施政报告里面有五个主轴啊，那么里面我们有提到要提振，积极的来提振文化经济啊，所以我想我会全力以赴，那么也会积极的来跟产业界来密切的来沟通。部长，我要提醒你哦，你一定要做到蔡总统对你的期待。为什么呢？因为我从你的文章看起来，我知道你是很深刻的一个哲学家，在法国也有很深的学术学养，但是当你做部长的时候，你要更 focus 在我们的产业发展，所以你说我们一年内要制定文化基本法，这个本席认为非常好，一定要做，因为这个是我们有一个发展的一个方向，但是同时呢，我们不能把我们的眼光放在一些太抽象而且太学术太理论上的东西，因为我刚刚看我们这个整个报告，我觉得 我感觉上还是抽象了一点，具体的做法还没有，只是一个想说我大概要往那个方向做，但是有什么作为我们还没有看出来，也许您刚上任，包括我看光是这个历史现场这个字，好，我们还不是很清楚这个，好像新的文字法有这个东西，您就提了不知道几次了，我就觉得说 我很担心我们文化产业在短期内就在这个讨论这个哲学的理念上面就过去了，我们现在很急的，就像蔡英文总统讲，我们在文化上面已经严重的趋于弱势，这个你要赶快的想出办法，所以文化基本法要定，我们很期待，好，您赶快提出版本，我们大家一起集思广益。但是我现在提醒你，有一个法律已经在那边了，我一直看不到文化部，也许受制于预算，一直没有很认真的在执行它，就是文化创意产业发展法，这个有一个根本大法，民国99年就定在那边了，应该要赶快做嘛，包括什么呢？你刚才有提到了，好，这个我想。一直讲这个文创院，对不对？对，我们这个文创院的这个设置条例已经送到立法院了。那么的确，我也希望说，如果委员能够支持，我们尽速的来完成立法啊，那么也能够让未来的文化创意产业的发展有一个更坚实的组织的一个推动的。这个文创院好像也讲了非常久啊，我想你在做委员的时候也一直很支持啊。可是这文创院还是会碰到一样问题，你现在变成官方的时候，当时官方到底碰到什么问题？为什么没有办法很快的来执行文创院的设置？无外乎就是经费、编制，还有部分人质疑说这个到底对文化创意产业有什么实质的直接的帮助？那这几个问题，那郑部长你怎么来解决？现在我们要积极来推动的话，一样会碰到原来的问题。
好，谢谢委员的指教。的确，文化是潜移默化、长期的累积哦。但是，的确，文化产业有它现在面对很短期、立刻的这个困境哈。我想这两者短中长期的目标，我们不会偏废哈。那所以，文化基本法它是一个全面的一个架构法啊。那委员放心啊，我们它不会是一个学术著作哈。虽然我念哲学啊，但是过去我在智库工作了10年，那么我也担任过青辅会主委，有行政经验，我担任过立委，有法案经验，所以我虽然不是艺术家，不是创作者，但是我觉得我可以定位成一个 policy maker， 一个政策工作者。所以我们希望透过文化基本法，它能够是可行、务实、可用，所以我想这一点请委员放心。那委员关心的文化创意产业的确是当中的一个非常的核心哈，它有文化内涵，那它有产业的表现形态，产业更发展，它会回过头来更促进这个艺文的这个发展哈，所以它其实是一个相辅相成的。那我想问的具体的文创院，所以文创院，我们希望说，如果委员可以支持哈，那么我们也恳请招委能够来支持的话，我们可以尽速的来审议啊。那么我们也希望说，完成立法之后，它作为一个中介组织啊，那么可以建立跟产业工协会专业组织之间的一个伙伴的关系，让公民之间有一个界面。那我自己认为说，文化经济推动里面，在各国的经验，包括英国、法国等国，都有非常多的中介组织。我想不要变成你的这个政见发表哈，因为我只关心这个案子哈，就是说你要推这个文化月，我想我们基本上支持。但是如果你没有办法向中央要到足够的人员跟预算，只是为了设一个院的话，我想它效果是会有。好，这一点我会努力。第二个，你谈到这个公民应不受阻碍的参与文化与创造文化，是不是所谓就是这个文化平权的概念，是不是？它是基本上是文化公民权，也就是说文化是一种基本人权那么基本人权，我应该做到让所有的公民不分族群、社经地位、区域、性别身心条件等等因素，而产生有文化创作跟禁用上的落差。好，那是一个长期努力的目标。那这是一个理想啦，我想很多县市政府在办什么艺术下乡啊，这类的啊，然后你到学校里面让学生去体验艺术啊，这我想这都很好。那我就是再扣回来，我们已经有一个文化创意产业发展法，里面我之前咨询过去的部长，14条里面是不是可以跟所谓的艺文体验券可以结合？所以换句话说，这个法艺文体验券，民国99年就规定到在那里了，到现在也没有，就像文创院一样，你现在要推嘛？那艺文体验券有没有可能在你的计划里面，是不是一种来实施你文化平权的一个很好的工具呢？谢谢委员的指教，的确，文创法14条啊，那么有这样的一个法源基础啊，让我们可以来促进学生的这个文化禁用啊。那我刚刚里面施政报有提到说，我们会非常非常的重视文化体验教育，希望跟教育部密切的合作，让两个部会的预算发挥中效。那么让孩子们从小他就可以培养欣赏能力那所以在这个大计划底下，我想委员的这个提醒，文创法14条，我们会整体来进行评估。对了，我是说有法可依的时候，先去检讨原来的法到底实不实用嘛不要一直这个旧法还没有处理完，又创造一个新的法，又一个新的概念又带走了。这样子的话，我们立法院立的法到底有没有意义另外一个你这边我刚才是提醒你说产业的部分你要多琢磨，因为在你的报告里面讲到文化创意产业这个发展法只有2行字啦，这么厚厚一本只有2行字啦，然后要说要仿效新加坡啦这个韩国啦，这些来考虑嘛，对不对？我觉得是少了一点。那韩国有很多的委员，这个因为我刚刚在五个主轴我们有非常重视文化经济那么我们用文化经济一个更广泛的一个概念那么它我们会是的确是我们认为要提振的一个重点那我会认为说它必须从人才培养，那么多元资金那么通路打通通路，以及更多中介组织的设立那么让它建构一个完整推动的一个政策的系统，我想这是我自己认为是我任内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好，那我想韩国的，我在教育文化委员会有讲过很多韩国的措施，我想你可能也听到我希望你就把它拿去
认真的考量，好，好不好？谢谢。包括韩国他定了一个文化日，就是每个月啊，有一个某一个礼拜三晚上，所有的文化体育的这些都有优惠啊。我也注意到韩国这几年也通过了文化基本法。那事实上，我们台湾倡议文化基本法很多年了。那甚至同仁也告诉我说，韩国还来台湾取经过，看我们的文化基本法。我给你看一下，就是文化创意产业。好，现在看一下，就是这两张图表，图表我很简单的秀一下，讲的就是我们的文化创意产业在文化部主管的部分啊，连续四年啊，在加速跟营业数都是衰退的啊。那在影视音的部分。影视音的部分啊，也是这个产业也是正在萎缩中啊。我想可能会在你的文化基本法会提到这个东西。我觉得我看到一个隐忧，就是我们台湾过去可能都是太放松在这一块，太重视物质上面的东西，比如说贸易上面这个农业啦，什么汽车业啦、电子业，我们在文化上面全面撤手。以至于现在电影全部都是好莱坞的电影，戏剧全部都是韩剧跟大陆剧，音乐我们原来有的这个优势已经慢慢都没有了。那我觉得文化部应该有一个责任，对内要辅导我们的业者，对外我们要定一些东西，稍微帮我们的业者挡一下，争取以时间换取空间，啊。像我就一直不懂，为什么我们台湾会容许整天二十四小时放韩剧的频道？为什么可以容许？然后整体的啊，不是单一频道来讲，整体的内容来讲，未免也占太大的比例吧？黄金时段为什么不能以本土剧为优先？春节期间电影为什么不能以国片为优先？啊，还有就是最近我们也常常跟产业的人。聊天就一个东西，你已经是买大陆剧韩剧来播了，你已经占尽便宜了，居然播的时候又可以另外寻求企业的赞助再冠名上去，那等于是你跟本土剧的完全的竞争是一个非常优势的一个竞争，所以让本土剧根本就活不下去。我想你的文化基本法基本不是要谈抽象的哲学，你要保护本土的产业。委员的这个忧心啊，我非常的认同哈，这会是我们努力的目标啊。那么电影跟电视啊的目前受到国际激烈的竞争，跟我们过去的开放有关系啊。所以未来我们会在两个方向努力，一个是强本啊，来产制端加强辅导；第二就是在通路上，我们要协助打通通路，包括我们要能够国片有更多映演的通路。那么我们也要希望提升本国节目能见度啊。我这点请委员放心，就是这会是我们努力的目标。我对您有一个期许，因为我相信蔡总统请你来啊，不是只是搞一般的文化而已。我相信你要把文化立国，或者文化是最重要这件事情。让上一层的人知道，让他们在跟世界各国讨论事情的时候，把文化放在前面啊。我最后一点要求啊，就是你有讨论到这个动漫跟这个漫画的这个产业，有这个国家园区的部分啊。对，我请你们优先考虑桃园市，因为我上次已经讲过，全台湾连屏东、云林哪里都有，只有现在唯一一个就桃园。没有任何国家级的文化设施在里面，这个是没有办法理解。我们已经是六都了，所以这个部分，台湾的人才最多，桃园的大学最多，桃园的年轻人最多，所以应该优先考虑设置在桃园。好，谢谢。谢谢委员。好，我也投女票。哦，这样。好，我们接着请张廖万坚委员。好，主席好，我们请郑部长。委员好，部长好，哦，郑部长，这上个礼拜大家都还是同事啦，哦，那今天就来这边来备询哈，哦，对，我想昨天应该加班了，哦，这两天看了一些资料，看了一些资料，我想过去在
您担任立委的时候，您的质询非常的犀利，那也非常的强势。那当了一届不分区的立委嘛，然后在对这个文化的政策啊，文化的部门应该是非常的熟悉了。那当然政权选举之后，这个国会生态转变之后啊，您也当过这个立委。我想我跟你同一个委员会，与有荣焉。我看你在质询非常的强势。那但现在担任一个文化部，刚才其实吴委员也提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其实文化部相对起来，其实在升格为部之后，整个文化部从预算的资源，从整个政策面跟立法的这个周全性跟整个部会的生态，他让我感觉我来立法院三个多月，感觉起来文化部是相对弱势。那你怎么样从一个问政强势的立委来带领在部会内阁中相对资源预算资源还有整个部会被认为比较弱势的文化部，你怎么样子把它转变一个比较能够真正的落实我们新总统的政见，然后也落实你个人的理念？谢谢委员的问题啊。带领不敢说，但是我觉得我会十分十分的努力，会非常诚恳的跟行政院来沟通哈，也会跟跨部会来进行沟通。所以我已经建请院长是否能够同意我们来成立行政院文化汇报，因为我们现在有科技汇报哈。那但是我觉得文化是一个国家发展的基础。我们也希望说除了文化部的努力，也希望透过各部会的合作发挥综效，让政府施政文化化。那么就像法国的文化政策的核心概念是44个文化部，那它的意思就是说文化是每一个环节的基础跟核心，是我们生活的土壤。所以如果未来能够有文化汇报，能够透过跨部会来落实，我想我们才能够突破文化部自己一起努力的困境。我想怎么样从一个问政强势的立委，然后对政府的高度的监督，把它转换成沟通，然后把文化部过去相对比较被忽视的，我为什么会这样讲？不是没有原因的，包括我们的预算，整个文化部的预算，我看大概只占了中央政府总预算的不到1%，对，不到1%，应该0.8%。那我记得我们开始在草拟文化基本法，你刚才提到能够这个行政院的文化汇报，其实像这个文化基本法谈了20多年，5年前我记得大概就行政院版草案已经出来，对，到现在第七届的立法院、第八届的立法院都没有完成立法。那我看你的施政报告里面提到1年内要通过，是。那你对这个，我刚才提的就是说，从预算的资源来看，从这个文化基本法在过去政府的这个各部会的态度看起来文化部显然在升格之后，他的地位还是相当的弱势。那包括我们在这一届，我们教育文化委员会把这个文资法做一个修正很强势的通过了，要来拨用。如果是国营事业被定为这个古迹，那我们可以无偿来拨用这些土地。我想前部长还说这是送给郑部长的一个大礼。那这个其实会面临到很多挑战，您个人也知道。就以过去的这个部会的生态来讲，其实文化部相对资源跟相对的这个，有时候在谈这个时候，其实会遇到很大的阻力。那您有信心吗？我首先谢谢教育文化委员会完成文资法的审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跨时代的一个审查，让作为我们未来希望把文化资产的保存作为施政重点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起步，非常非常感谢。有信心吗？我们会全力。因为刚才吴委员提的，就很多，包括行政院文化汇报、文化基本法。提高预算，我想这是你个人，这个是非常具体的，能做要做，然后把这个过去文化部相对弱势的一个阁员角色，把它变成强势一点，然后呢，让你的理念能够发挥。我想教育文化委员会不分党派一定支持你。谢谢，我会全力以赴。我会好，谢谢。再过来，我比较关心的就是这个刚才吴委员最后时间不够提的，那事实上我们台湾的这个在讲文化经济。这个新总统也很重视这个文化产业，那我想这个动漫产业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产业。那么在文化部里面，我过去来调阅了相当多的资料，我们来了解以台湾来讲，现在的这个数位内容产业整体发展来讲，其实产值已经高达8500多亿，从2014年的资料。
那么漫画呢，也是数位内容产业中很重要的一个根基啊，哈。那它甚至是很多啊，这个原创者他能够他的作品能够经过重视，经过变成改编动画，然后呢，有相当多的周边的文化这个产业可以来发展。那这种像日本，我们看日本，日本是最成功的啦，日本的这个动漫产业其实 它是产值相当的高。那在本席的资料里面，它的动漫产业占整个世界那个出版那个产量高达六成，高达六成。那甚至占整个日本的 GDP 超过 10%， 这个是相当相当让我们觉得非常讶异。那甚至我们这个台湾很多的这个我们看到的很多的那个 logo 或者是一些流行文化里面充斥着整个日本的流行漫画。那像这样子的一个现象，刚才吴委员提到，其实我知道我们的文化部正在推动一个国家级的一个动漫博物馆园区。那这个计划，目前台中市其实市政府在去年12月啊，就曾经以现在的水南经贸园区的中台湾电影馆跟未来的新台湾塔的这个数位产业园区里面，它也提供了相当好的一个新的一个硬体的空间啊，希望我们将来国家级的这个动漫博物馆园区能够在台中来设立了。那目前其实也送到国发会去审查了，那目前在补件资料，我不晓得部长对这个事情了不了解。好，我们对于 ACG 产业的提振啊，我们会列为非常的一个重视的一个项目哈。那的确它有它非常关键性的这样的一个策略的地位啊。就像漫画而言呢，它可以大众可以分众哈。那漫画它本身有文字也有图像，所以其实它可以连接文学，也可以去衔接这个影视音哈，戏剧影视等等哈，所以它是可以跨域的。一个非常策略性的一个作品。那当然动漫它有非常重要，它是一个重要的数位内容哈，它的产业的外溢性也相当的高，也可以带动周边很多的商品哈，所以它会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策略产业哈。所以我想未来我们会需要一个漫画基地哈，因为我们现在很多的创作人才他没有办法稳定的创作，那他必须到中国或日本其他国家去画漫画，据我知道100个大概流失了60个了。所以我想我会尽速的来成立一个漫画基地，来支持我们从事漫画的创作者有一个稳定的环境啊。那么另外动漫基地因为它需要有一个制作的园区跟研发的中心啊，所以也就是动漫这个园区哈，我觉得有它设立的必要性啊。所以是不是让我们跟行政院国发会我们来进行整体的评估？那我也谢谢说台中市政府他也非常努力，已经提出了自己提了计划，希望跟中央政府合作啊。但是我们是不是让我们包括漫画基地包括动漫园区啊，来进行整体性的这个评估？对，事实上从韩国，像韩国刚才你提到其实韩国的这个文化基本法也比台湾慢提到，可是他们已经立完了，通过了，那他们的脚步显然相当的快。那有关像这个漫画产业，韩国的这个把它导入网络，那创造商机啊，这种官方扶持啊的辅导的那个角色相当重要。我曾经在之前在咨询文化部的时候，那么那个资料让我看了非常惊讶。那么我提出说，我们台中在争取这个漫画基地啊，动漫基地。那很多人就在我的这个脸书里面留言，提供了各式各样的意见。那当然，国家扮演这个官方的角色来扶持，他们充满期待，可是又怕受伤害，怕方向错。以韩国来这个例子来讲，他们韩国的这个漫画其实政府的角色很重。那他在辅导的这个角色上，我们来看看他一个很有让人家一直很称赞的，就是说他让这个平台，他建立的平台，他有33个网络平台，33个网络平台。然后呢，他每一个平台可以连载200多部的作品。每周呢，目前平均一共连载了1700部的这个作品。那么韩国5000万人口里面大概有1/3，大概1500万的人口是透过手机跟网络在看漫画，因为很方便。那每周呢，它有1700部的这个作品。那么在网络、手机看
漫画也变成网络漫画了，也变成韩国人很熟悉的一种流行也日常文化。所以我想根据这样子的一个政府的官方角色的扮演，那么我们也看到其实韩国你看他手机他的那个产业那个用透过那个漫画漫动的这个产业，你看他在根据他们的那个首尔科技智库的报告，韩国网络手机的漫画跟周边的商品目前在2014年、2015年已经达到129亿、130亿左右的台币的产值，那他们预估到2018年可以提高到269亿，两倍多，可以两倍多的成长。所以我想，我们周边的国家，不管是发展非常成功的日本，或者韩国，人家急起直追，部长，我相信在这一方面您也应该要多重视哈。我想年轻人非常重视。现在政府他准备要来推动所谓的动漫基地，他们充满期待。那我也认为说，过去因为官方的规划也是都由上而下了哈，那找了很多出版商或者是这个老板哈，那对于原创者他们的意见，或者说现在很多策展者，他们也在法国、也在韩国、也在日本，甚至到中国去，他们这些很重要的一个策展人的意见，我觉得部长你也应该要重新就是再请他们好好来提供意见。动漫产业它能够延伸周边的，我想你非常知道包括这个网络游戏软体，那还有很多像电影，我想它产生的这种周边的产值是相当惊人的。那在这一点我觉得我们必须要更积极我想韩国急起直追了，中国那边也都急起直追了，台湾现在的原创漫画大概只剩下整个产值不到1%，8%多甚至在萎缩中。所以我想部长你 先上来，我们对你有期待。我要讲的就是说，把你的问政的那种强势，把文化部变成一个强势的部位，这是我们共同的期待。谢谢，谢谢委员指教，谢谢。这个我也投你一票。我们接着请柯志恩委员。共视觉了。谢谢主席，我们有请郑部长。部长请。部长好，柯委员长。是部长，我们在蔡总统就职典礼的时候呢，他并没有提到文化。在他当选之后的所谓的产业之旅当中呢，他没有拜访任何一个文化文创的一个产业。那我们政大的陈方明教授也说，他看不到任何所谓文化的愿景。所以呢，这是因为我们蔡总统呢，他是比较把文化放在他施政的最后一项呢，还是因为他把它交给你比较放心？理由会是什么？我在蔡主席的这个竞选期间呢，参与研拟文化政策的白皮书。那当时的蔡主席跟现在林院长，其实当时一起参与过多次的会议。那甚至在交接期间，那么我也跟他们两位报告过未来我们的施政方向。所以他们基本上你是要告诉我非常的重视，非常的重视。对，那他们也有非常清楚的文化的愿景。非常好，这个部分我们可以等你来做一个见证。但基本上面我们必须承认，正如刚刚很多委员提到的，你在当立委的时间，对于教文里面的很多的问政是相当认真监督，这一点我们绝对给你很大的一个肯定。很多人说你是亮点，但是不要否认的，也有很多人认为从文建会到目前的文化部，从来没有看过一个政治性格这么强烈，党性这么坚定，还有呢这个所谓意识形态这么明显的人。所以呢我们这边就要特别请教了，在这么样多的一个对于这个你所表现的这个部分来去看待的时候呢，过去你也质询龙部长，你特别问他说，你特别告诉他说，文化不能把它当作是一个政治的一个层面，不能来当政治的部分。但是呢，你如何说服我们，你不是我们的小英总统，用你来透过文化来当做一个政治的化妆师？我简明来讲，你怎么可以告诉我们，你不是一个文化台独的掌舵者？在我决定接任这个使命的时候，那么我也向社会来表达说，未来我们的文化政策不为上位者服务，不为政治服务。我想这是我们基本的这个信念，这一点不会变。过去我质询跟未来我成为政务官，我来推动政策理念一致不会变。那另外，国家除了不干预创作自由，
国家除了不以政治介入，国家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一个责任，就是要建构一个足以支持文化发展的一个完整的体系。这个完全没有问题，对，所以我想未来我会把重点放在打造政府的这个公共责任的体系，让它能够更积极的来协助我们的人民来实践艺术自由跟文化发展。是，郑部长，我完全同意。在你的很多业务报告当中呢，你非常看到你对于很多在地，你对于非常多你有兴趣的，包括你这边有提到很多翻转的由上而下的文化治理，还有在地文化、国际合作、在地化等等，还有包括地方学，这些都是你的兴趣。但是呢，本席还是要提醒，所谓的兴趣呢，还是要化约为所谓的产值，特别是经济的产值。那你刚刚提到有非常多提振很多这样的一个产值，但是呢，我还是必须要说，诚如你过去常常对于很多部长的一个所谓的书面报告表，你都会认为它是流于形式，非常的空洞。但是你看有关于这个所谓的产值部分，我们光举这个影视产业来看。第42页里面，你特别提到了有很多的一些像是人才培育、投资、行销、整合等等的这些东西，基本上面我不能说它错或是不对，但是它就是很多文字的堆叠，我看不到有太多具体的策略。我是不是可以趁这个时候请教一下部长？你知道我们目前台湾电视产业的整体产值是多少吗？还有呢，它的很多的时候，它到底制造了多少的创的就业机会？还有呢，它到底对我们整个的 GDP 贡献度到底多少？跟委员基本上来说明哈。如果说是你以前的话，我可能就会告诉他说，哎，请旁边的人不要给部长资料，对不对？由部长你上任之后，你就是应该来自己回答。对，但是没有问题。本党向来非常的和善，特别是文化委员，一些展现文化人特质，慢慢来。部长，你请说。我们尊重委员哈，我们尊重委员。我跟委员来说明啊，我们整个文化创意产业啊，我们看到说大概有8000亿的营业额啊，那么当中啊。这个最高的可能是广告啊，那么再来就是广播电视，它有1400亿。我现在只是纯粹从电视、电视影产，啊，广播电视大概1400亿啊，是。那电影大概293亿，大概300亿左右啊。那么这个流行音乐大概300亿，没错。那内容跟内容有关的出版啊，大概这3年从300亿掉到200亿，是。所以它的确有一些它在衰退，但是有一些在成长。所以呢，部长，广播电视有一点成长。那部长，你认为你要怎么办？你要提升多少产值？这是比较在意的。应该还要大力的提升。你有没有有个数据？有没有个 KPI？ 有没有个数据可以告诉我们一下？我跟委员报告，就是说。目前我们没有设定一个说要多少产值哈，那因为我认为说，数字的管理啊的重要性，可能在这之前，我们要更重要是先打造一个完整的政策的体系，否则我们空有一个数字目标，但是如果我们还是只有个别的专案计划，而没有个完整的政策体系，恐怕也很难达成。这个完全没有问题，但是任何的施政，我完全同意你的看法，但是任何施政，你还是有一个预估的一个产值，我们来看一下啊，真正里面我们所要看到的这些产值，大家可以。稍微看到，不管是它来自于一个总体，我刚刚只是问一下有关影视，还有特别是我也呼吁我们的林权院长所特别提到的，如果你的这个产业能够带动更多的工作劳力的话，我们辅助会更多。所以我们目前为止来说，我们大概有11万多人的像我们的电视文化的产业的人员投入在这个当中。但是呢，我也看到了部长你特别提到了，你说你要增加我们影视文化的一个能见度，因为我们都同意，像韩国的影视文化，它基本已经超过它的汽车工业了。那你这个能见度的提升到底指的是什么？难道是我们的重播率吗？还有呢，我特别是可不可以问一下部长，你知道我们目前台湾的制作的节目一年有多少吗？目前来说，我们整个台湾本土节目的戏剧，因为这是整个文化里面最重要的输出，本土的戏剧大概有多少呢？我可以跟各位看一下，下面我们看一下，基本上你会看到我们所谓本土的这个整个的戏剧里面，几乎只有2600个小时。可是你不要忘记了，刚刚我们的委员特别提到了韩剧跟陆剧，基本上占了5800个小时，每一年。所以部长，你可以看到了，像你看三立电台1300个小时，这个电台向来对本党是不太友善的，但是呢，他们在这个所谓本体戏剧的这一部分，还是要给他按个赞字了，对不对？所以你看我们这个差距这么多，整天都在轮播这个部分，所以呢，你让这些业者，他们就会觉得。难道没有任何一个方法能够告诉所有的人，如果你今天制作本土的这个剧的话，比买一部片子还要更多的话，如果我们可以给他这样的一个环境的话，大家就不会特别一窝蜂的去买剧了。而且你看到这个产
这个部分，你面对于我们像大举入侵的韩军跟陆军，你有没有任何一个方式来维护我们本土的这个影视的产业？看到这么多，你怎么样来限？你会限制吗？谢谢委员的指教，委员这个想法啊，我想我很有共鸣啊。我也看到说，我们大概一年的新制的节目啊，大概3600个小时，所以的确就是说，我们在提升能见度的同时，他要全方位来思考啊。那么从各种方法来评估，所以你的具体的做法会是什么？我们希望说，第一个产制端，我们还是希望能够协助他。但鼓励我们的业者产制端，但是呢，过去龙部长跟这个所谓的洪部长都已经看到这个部分，所以他们提升了这样子的一个数据，但是显然还是相当不够的。那我们也知道你，第二个就是刚刚委员跟我们吴志扬委员都有提出的，在应演的时段上面啊，我想我们会进一步未来我们汇流无法等等，我们会跟 NCC 啊，那么跨部会的啊，大家来协商哈、啊，来会商哈、啊，是不是我们能够在这个时段上面，能够让观众更容易看到我们本国制的节目？但是前提是他要搭配产制端的协助跟扶持，绝对是要让这些节目，产制端的节目的内容，它的品质也可以提升。但是部长，我们也看到的，你为了这产制端，我看你非常多的努力，包括你特别选了一个来自于电视制作的一个次长，我觉得这是给予高的肯定。但是你不要忘记了，这个次长也是来自公共电视的，公共电视是长期被我们保护，绩效不是太好的。我随便举个例子来看好了，当年的《七力人妻》，他的收视率是9.7啊，可当初那时候公视跟他一起竞争到金钟奖的，他的收视率是0.1不到啊，所以我觉得与其要是这个样子，我肯定次长的存在，但是我觉得你更应该跟商业电台来做一个取经，那或许可以让你更知道产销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谢谢委员指教，我们会来努力。对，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里面，我为什么特别的强调，因为它绝对是可以带动我们整个经济文化产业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那另外一个部分呢，也是我们要趁机来特别问到的，很多人会担心，因为你上任之后呢，对于很多两岸的交流会因此就会有止，而且过去两年文化部曾经编了3800万来里面做一个两岸交流的这样的一个特色，今年这样的预算有继续编，有继续编列，你会执行吗？还是你会把它删减？目前这个现在在执行这个预算是经过委员会审查的，我当时也是委员，所以你会让他这个审查结果，我当然会支持啊，我们会把这个预算把它执行完。所以这个3800万在今年当中你是会把它执行的啊，一定把它执行。对啊，否则我就要说你的两岸文化司、你的两岸科就可以废掉了。非常非常谢谢，因为这个东西大家都是非常非常在乎的。我上的时间里面，我还是要再一次，我们诚如我们前面两位委员都特别提到，我们对于你高度的肯定，但是我用你上一次。有一次呢，你特别对于龙部长所提到的，你说呢，他育有两个最大的东西在他自己手上，一个就是权力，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刚刚所看到的，一个就是你的资源跟预算，还有最主要是你的预算的一个分配，是，这就是你过去对于我们前面几次部长的一种勉励，是，我们同样的。也把这句话送给你，谢谢，你已经拥有一个最大的一个文化资产的权利在手上了，所以呢，我们接下来就要去看到底你这个部分里面你的整个分配，因为你有很多你想要做的事情，包括我们的文字法已经通过了，所以很多文化保持给你更多发展的一个空间，谢谢，但是在有限的这个空间当中，你把哪个东西放在最前面当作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重点，那会就是我们所要看到的，因为你洋洋洒洒写的这么多页当中，还是我还是目前为止可能是刚上任，我还是没有看到具体的方式，但是呢，我们诚如你过去在教我里面这样的系列问政的方法，也对于你所做的每一件事情呢，完全用同样的方法来做一个检视。然后呢，接下来我还是要特别提到的，对于两岸文化的交流，这是很多人非常关切的，不管你的主轴，你的台湾的主体性，没有人是否认，但是呢，我想这因为诚如我刚刚所提到的经费有限的原则之下面，我们真的很希望你在所谓的文化，特别是两岸文化的地方，你会是一个推手，而绝对不是以我们所认为的一个杀手，这是我们很衷心期望的。然后最重要的是，我们还是希望能够看到你有很多具体的策略能够提出来，特别是在产业经济的提升这一块，你有没有信心可以达到？谢谢委员指教，具体的计划我们会一一提出来。所以呢，所以一提到，可是我基本上对你刚刚说的文化只是一个内涵，我觉得以我们这些来说要编这个预算里面，我还是希望能够很完整的看到你可能希望达到多少，能够让我们看到这样的值，这样的值才是变成我们到底要给你多少的支持的这个部分。文化预算我们会积极争取，
然后今天的整个施政的主轴，我们会陆续的提出具体计划。那我想我们不会偏废任何一个重要的环节。重点是你已经握有文化的最大的主导者，我们希望你能够放眼更多多元度的宽容，更多元度的一个包容。台湾是一个国际性的文化的社会，而且绝对不是只有一个在地台湾是一个多元文化的社会。是，谢谢，谢谢。好，我们接着请黄国树委员。谢谢张伟，有请郑部长。部长请。我说这陈昭伟啊，实在是很有效率啊。520之后上班的第一天就把郑部长给请来备询了，是啊，两三，实在是有效率啊。不过这个丑媳妇总是要见公婆，更何况我们郑部长是好媳妇，对不对？免惊了啊。本来我在担心啦，这个。犀利的立委啊，跟优秀的部长这个角色啊，不晓得会不会调适有问题啊？不过我看部长你今天哈、泰然自若，胸有成竹，很厉害啊，不用担心了哈。过去当然是很犀利的立委了，不过今天看到你啊，没有当年没有那个立委时的那个犀利，的神情啊，今天。显然可爱多了啊！今天啦，和颜悦色，很好，侃侃而谈，哎，100个陈学生你也不用担心了啊！要不要丢掉？啊，拍谁了？拍谁？要不要了？要不要了？要不要先预告啊？好，部长，你在来就任部长之前，在4月份的时候有写了一个新闻稿啊，这个新闻稿我真的很努力的拜读，我看了以后很感动。我觉得啊，你那个新闻稿写得非常冗长，但是每一句话都是经典。我很努力看，而且写的啊不输520当天小英总统的就职演说稿。啊，是什么？哎，你怎么知道我要问什么？好戏在后头啊！好，好。你在这一次的新闻稿我觉得有几个特色你走出了文化部企图了，你想要帮这个文化部走出过去一贯只是资源分配的角色，开始去思考我们台湾文化主体性以及施政的思考方向。所以你已经点出了文化部的问题。我觉得文化部过去啊都是资源的分配啊，不然就是发包，不然就是预算补助，但是我们从来没有很认真的思考。我们到底需要文化部的角色是来帮忙我们台湾做什么事情？所以站在这样的高度来思考，其实我们都对部长你有很高很高的期待。好，部长你在担任立法委员的时候，转型正义其实是你琢磨非常多的，特别是在人权的议题，当然还有很多校园的问题，在4月份宣布内阁的人事以后，其实我就一直在帮忙思考，当然也开始期待部长你如何在面临这一波的转型正义的浪潮，我们文化部可以做什么事情。小英的就职演说他也说他可以期待用3年的时间来完成自己的转型正义报告书，3年。好，我们文化部的国家人权博物馆筹备处筹备几年了？部长你知道吗？是，谢谢黄委员的这个鼓励。那的确我在担任立委的时候，我也非常的关心国家人权博物馆筹备的情形。那目前是我们筹备处，那我希望说我们能够尽速的，来也要周全的完成筹备，那么未来尽速的来成立。所以在你任内，国家人权博物馆也是会很积极的来推动的。对，国家人权博物馆，是文化部里面，这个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业务。那我觉得在未来，整个国家推动转型正义的过程当中，文化的力量非常的重要。会不会在你任内开馆？我会积极努力。以这个为目标。我会积极努力。会积极努力。让它尽速来成立。好。我们文化部啊，辖下有
很多的场馆啊，这些场馆呢、啊，当然也有一些转型正义的问题。我必须要提出中正纪念堂管理处。啊、中正纪念堂，好、啊，这个照片我给大家看一下、啊、中正纪念堂，它当时是一个威权时代所遗留下来的啊，1980年到现在36年来，这里历经过野百合，有3次的政党轮替。每一年到了228，中正纪念堂就一直被讨论，它是一个台湾转型正义非常重要的标的。好，不晓得部长有没有开始认真思考，中正纪念堂要如何转型？好，在我还在担任立委的时候，我想这一届第一会期啊，我们委员会应该是由委员提出说希望来思考中正纪念堂的转型哈。那我想针对这个提案，我们也会认真的来对待。那我个人是认为说，中正纪念堂的转型哈，我们让社会讨论哈来展开哈，所以文化部我们会单做一个平台哈，希望社会来讨论来对话。好，那么来共同来凝聚它转型的一个正义一个共识。5月4号在立法院的司法法制委员会有一个公听会啊，当然中正纪念堂的转型正义这个课题啊，当然就会被拿出来讨论了。我们的副处长啊有提到啊，我们有转型，我们有转型啊，那个地方可以看冰雪奇缘，冰雪奇缘啊。那个地方可以看这个冰雪奇缘，我们有转型了啊，好，有转型，但是没有正义啊，啊，这一段时间大家都来思考，但也有很多人有很多的提案啊，也有人主张要拆除中正纪念堂，请问部长，你支不支持这样，支不支持这样的论点？我刚刚在回答几位委员的时候，我特别提到说，我们台湾是一个多元文化的社会啊。那么它也是一个移民社会啊，我们有多元文化的累积啊，那历史记忆也有它的多元性哈。那所以我想对于中正纪念堂的这个转型啊，我们我认为说优先让社会来进行讨论来对话啊，那么来凝聚这个共识，比文化部直接提出来说要怎么转型，我觉得由下而上来做会比由上而下来推动可能会更好。我们再回到那个中正纪念堂那个照片好了，这个建筑物坦白说哈，它现在有文职的身份了，它现在身份是国定古迹啊，所以部长有人倡议要把它拆除啊，你觉得可行吗？目前是有我们部里面有这个，我们知道说有中正纪念堂条例了哈、那的确他也经过这个文资的审议哈，对对，那所以以及说社会期待他未来要怎么转型哈，我想从法规面、法制面啊，那么以及社会的共识啊。我觉得文化部我们应该要周全的来思考来研究。其实我有好几个问题要请教部长了哈，就是他现在有文资的身份，那如果有人主张这个地方要拆除，你觉得可行吗？有文资的身份，他就有一定的这个对，所以你也觉得不一定拆除，就是说。在处理中正纪念堂的转型里头，有没有拆除这个选项？目前没有。目前没有，好，很好。目前没有要拆除，好，那就得认真来。因为他有文资审定的过，好，取得的文资。目前没有要拆除，如果没有拆除，那我们就要很认真的来思考这个很大的场馆，它里头除了有全世界最大的蒋介石的铜像，然后很多人要到那个地方看那个阅兵交接的仪式之外，它有很大的展览的空间啊，它有非常多展览的空间啊，有10000多平方米的空间，它的空间啊不输给一个国立台湾美术馆的展览空间，所以我们当然要来想办法帮它转型。好，我们可以帮它转型成什么样子的内容？这个要讨论啊。有人说，是不是可以把它转型成历任的总统文物纪念馆这个选项，也有人提议说干脆把它改成台北故宫
的分管，因为那个大故宫计划我看是推不动了，这个地方来变成另外一个大台北故宫。好，不晓得部长你有没有想法？他有文字身份，他是一个空间、那么他有他的城市记忆，他有他多元族群的历史记忆、那么那未来的转型如何来让多元的价值可以对话，然后凝聚出一个委员所谓的转型正义，就是说一个社会共同认同的一个价值啊。那么他或许也应该跟整个城乡规划、都市计划一并思考哦。所以我想它是一个蛮全面性的一个议题啊。那我想文化部我们会扮演这样的平台啊，用最高的高度来看待这件事情。好，所以应该要举办公听会，广纳各界建言。我们的中正纪念堂何去何从？我们不可能就这样放着嘛！我们不可能让这个中正纪念堂每一年的228都让人家来喷油漆吧？我们总是要来思考这一个戒严时代留下来的威权的机构，我们应该要认真努力的去帮它转型。我觉得这个也是文化部在处理转型正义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吧。是，我们会扮演这个平台，让社会充分的对话。那公听会的形式若有所不足，我们也会思考更深入的这个对话的方式。好，很好。另外，文字法通过了，得无偿拨用啊，公有古迹。那现在台北机场，我们那天去考察了，看了那未来当然要办理拨用。想请问一下部长，对于拨用的方式、拨用的程序，有偿跟无偿，请问部长你的看法跟意见？好，谢谢黄委员。那么我在担任立委的时候，我的确也认为说，当时提出来有偿拨用要编列400亿的预算那么对文化部是一个非常遥远的目标哈。那非常感谢说，我们委员会在文字法的修法里面纳入了这样的一个新的概念，无偿拨用的概念哈。那不过现在我想我会即刻的跟交通部那国发会、行政院等相关单位，我们来展开会商哈。然后以这样的一个大方向但是要兼顾就是台铁局他的一个想法，我们来沟通出一个共识。现在台铁局他们希望有偿他们希望要有偿。台铁局希望有偿的一个原因，是因为他有需要财政改革的这样的一个需求，也就是他流动资金少，他固定资产比较高。那所以如果他无偿拨用的话，他固定资产更少，那他可能这个会相当的辛苦所以我们会跟他来讨论，也请行政院来协助交通部台铁局，所以必须行政院的角色，他应该要来跟他来讨论纳进来才有可能来形成积极形成一个双方都有一个共识。好，什么时候要开始办理拨用？这个共识我们希望不要有偿拨用，有偿拨用。对，那可不可能先租用？这些都是可来研议的方案。好好，谢谢姚部长，谢谢黄委员，谢谢。我们现在请中嘉宾委员，谢谢。主席、各位与会的先进同仁、列席的政务部门机关首长官员，大家早安。那有请郑部长。好，请郑部长。部长轻松一点，我知道大学的时候您主修哲学但是今天呢，我们先问个跟国学有关的题目来，我们看一下，可以了吗 ？OK， 来，我们来看一下反义词后来的反义词是什么？本来。先来，本来，还是原来？你觉得是哪一个？后来。反义词。好，你现在想的同时，我造句给你看他原来是房东，后来成了房客。他本来是上班族，后来经商致富。大姐先来报道，小弟后来也念了同一所学校。你可能现在一头雾水，今天难道是国中的国文第一课吗？但是这里面要告诉我们一件事情，这个华文或中文博大精深一个先跟后呢，可能
用词定义上会引起轩然大波。接下来你就知道我要问的什么题目了。来，在5月20号小英总统的就职演说当中，讲到了先来后到，在我们这个岛屿上，不分你是先来后到，都是这个国家的主人，类似的用语。没想到先来后到，马上就引发有人在讨论谁是先来，谁是后到，甚至有人原来就在这里，本来就在这里。那另外呢，有一个字呢叫做粗犷，草莽粗莽，对不对？草莽粗犷了哈。你觉得这四个字看起来，如果用来形容像我这样的 man， 合不合适？好，但是呢，我记得我在国中还是高中历史的时候，我不巧念的是历史系哈。我们曾经学过英吉利这个字，这个是在谈中国近代史上一个对中国非常屈辱的过程，就是鸦片战争。之前呢，有为了英国的大使，他要觐见当时大清国的乾隆皇帝，要不要下跪朝拜？那么呢，同时呢，为了要求夷狄啊，要来华夏要一个礼仪。那时候呢，他们的国家啊，我在课本上看到英吉利这个国家呢，那时候在大清国是这样写的。我不晓得部长您有没有印象中在学生时代看过这样的说法？英吉利，有一点印象，有一点印象哈。其实呢，在大中国的传统思想里面呢、啊，中文字只要加了"犬"字边或"犬"字内容的，通常都在形容那些没有开化、夷狄之邦啊。所以，如果我们看到了英吉利这个在中国历史上身居上国的中国文化，在看待外来民族的时候，你就可以应该可以理解520就职典礼当天表演节目当中的口白。旁白呢，用了草莽粗犷来形容当时这块土地上的主人原住民族的时候，原住民朋友的心里会什么感觉？你觉得呢？我想原住民朋友心里必定认为不受尊重。是的。好，那我们都知道，每个人在听到小英总统的就职演说的时候，反应不一。其实当我的原住民朋友考我的时候，他说你觉得先来后到对吗？我觉得先来后到，来我们看一下，先来后到有很多种啊。像我也被定义成家父成1946年来到台湾，那我是什么时候来的？比我当然是在这块土地上出生的啦，家父是从中国大陆来的。但是现在台湾有很多新住民，母亲是来自于东南亚的，对不对？好，那是先来后到，到底是讲这些原住民跟新住民，还是像我们这种被称为外省所谓的新移民或新住民呢？你的看法呢？你怎么去解读小英总统所说的这个先来后到是在指哪些人？我想总统这个用语是在形容台湾是一个移民社会了。那在形容台湾是个移民社会的时候，原住民族的主体性放在哪里？是他在整个脉络的一个文艺的表达啊。那么以及他在上任就职前哈，他曾经非常多次的来表达说，未来的新政府要在适当的时候向原住民朋友针对历史的转型正义来进行道歉。所以我想他是要表达一个尊重，原住民是我们在地的祖先，好，很好，是我们的先住民。那先来后到是一个台湾表达一个移民社会的一个描述。是的，我想外界绝大多数都对于小英总统的就职演说的这一段，尤其是他在一开始唱国歌的那一段，安排了原住民的小朋友用原声，用他们的鼓调。其实现场很多人都是，但是我要说的是，很感动。其实，在文化部的领域当中，我们再怎么样的去注意，再怎么样的去表彰一个小英总统的就职演说，他表彰原住民族是这块土地最早的主人的时候，难免在表演的节目上，难免在演说的说辞上，不经意的透露出自己的史观，透露出自己的立场，透露出自己的价值。其实这块土地上的民族很多元，我难免也会有被歧视甚至歧视别人的时候。在小时候人叫我外省人啊，但是呢，在我当兵的时候，我们班长要我们演一出戏，要我们演一个报名跟政报警察的时候，居然演报名的同仁自动讲台湾国语。
其实呢，语言文字不经意的都会流露出我们本身族群文化的价值。身为文化部长，我希望部长未来您在文化部去处理这种多元文化尊重跟争议的解决机制的时候，要能展现出这块土地作为文化部，我们不是把客家族群的尊重跟保障，不是把原住民族群的尊重跟保障交给客委会，交给原民会，而是文化部应该致力在你的文化的推文化施政的推动当中，不断地去提醒这个岛屿上多元民族构成的社会，每一个民族都有不自觉显露出来的傲慢，甚至对他人的轻视。但是当我们这个轻视跟傲慢侵犯到其他族群的尊严的时候，我们怎么样来面对，怎么样来处理？部长您有没有什么想法来处理？谢谢委员的提醒哦。未来文化部我们的文化视野哦，我们必定站在尊重土地和人民多元族群的历史记忆的基础上来展开我们各项的文化政策。所以想这一点我们绝对会是我们基本的核心的信念哦。所以对多元族群文化的尊重，我们不会分哪一项是文化部的工作，哪一项是原民会客委会的工作，我们会一起合作，我们会成立行政院文化汇报一起合作。那至于刚刚委员特别提到的在就职典礼上面的对于原住民朋友历史诠释上的用语哦，那么我个人的确的也觉得不妥哦。我想原住民朋友心里必定感受受到相当的不尊重，我觉得未来政府我们必须要来这个非常非常的谨慎啊。我相信你当然会了解这样的错误，因为当年原住民证明运动的时候，我们在学生时期都是上草山去抗议过。你看看当时这个我也都参与过当时的原民运动，对。所以如果我们可以理解原住民族在争取证明运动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国民党曾经在1992年中常会，甚至三胞胎改成先住民、早住民，这种完全背离原住民族是这块土地原本的主人的用词的时候，我想部分族群的年轻朋友都上山去抗议了。所以因为有一段原住民证明运动的历史，我们就更可以理解原住民的朋友在听到先来后到的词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反弹，我相信你也了解了。但是同一个时期呢，在现场的表演节目有另外一个桥段后来就没有被报道，就是说表演节目当中有原来将不久之前民运团这个民团公民团体或社运团体在抗争的片段，他用标语游行的戏剧方式来表达。您觉得后来看到这个他是被拿掉了，你觉得这样做法妥适吗？我们尊重这个筹委会哦，就是说我们有意识到，就是说筹委会在社会各界的这个意见的表达之后，那么筹委会他有速度的表达这个尊重聆听，那并且道歉啊。那么包括就职典礼前，那么也尊重各界意见啊，来调整这个内容。那么就职典礼后，我们也看到筹委会针对部长，我现在谈的不是筹委会，我现在谈的是文化部部长你未来会遇到的问题。因为任何的艺术创作，他很难接受事前的审查。创作言论表达的自由，它是不容许审查的。但是作为公部门，当我们用公务的预算、用纳税人的税金去购买了公共艺术作品的时候，这个作品是在跟社会大众对话。我们常常看到过去在文建会时期、在文化部时期、在地方政府的许多的公共艺术，都产生了艺术家他创作的原来的理念，跟周边的环境的社区的居民他们的认知不同，造成了冲突，造成了抗议。后来夹心饼干文化行政部门就必须做一些调整，要不就是得罪了艺术家，要不就是得罪了当地的公民团体或社区意识民众。我觉得未来部长你会经常遇到这个情况。我刚刚有在这个我们委员会开始前有回答过媒体啊。那么的确如果他是一个民间的艺文团体，政府要绝对尊重他的创作自由，但是今天这个文化的表演它是一个国家的疑点啊，那么国家它也是这个筹备的团队啊，所以我们更应该要顾及它的公共性啊，也就是公众的感受、社会多元文化的感受啊。那么要站在最大共识的前提底下啊，那么来处理啊。所以未来我想在这个创作自由跟公共性跟国家的责任这两点之间，我们会来求取最好的一个平衡。我相信今天部长你有很多的施政报告要表达，但是我就过去参与的文化施政的经验，这两点请您再次的参考考量。台湾是多元民族构成的文化主体，
台湾公共艺术跟公共对话一定要保持。最后呢，我还是愿意以当时的那一首就职典礼的一首编曲非常悠扬的音乐，大家不用起立，我们来欣赏一下，欣赏这块岛屿上的机制，我们的美丽。谢谢钟委员，好，谢谢部长。接下来请苏巧慧委员质询。主席，我们请郑部长。好，请郑部长。苏委员长，部长好，已经被询了一个多小时了，还适应吧？适应。我想刚刚哦，我接续钟委员的这个质询内容哦，我也非常的赞成，未来在国家重要的疑点上，甚至是文化部所支持的这些表演项目上面，或者是文化事业上面，其实我们是对于这个内容的呈现，不管是语汇的使用、表现的方式，甚至是史观视角是否有使用太多的刻板印象等等，我认为文化部未来作为一个最高的文化主管机关，确实应该是要负起监督的责任，否则的话，这样产生的不利的效果真的是我们是无法承受。这一点刚刚部长已经有表达你对你的态度，我是非常的认同哦。那刚刚质询到这里，我想不管是转型正义的问题也好，或者是文化表演内容的问题也好，种种的面向非常的多，这些未来都是部长的责任呢。那其实大家对新政府的期待真的非常的高，也对部长领导的文化部哦，还有次长哦，两位次长都是专业的人士，今天能够一起进到这个政府体制来，大家对整个部会的期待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高。所以我想十分钟给你答询哦，做施政业务的报告其实是不够的，所以我们这里哦，今天最主要的还是希望能够透过每个委员的质询，不同的议题，能够更了解部长对于未来种种文化人关心的议题到底是什么样的态度。那本席今天呢，其实在这里我想问的问题，第一场质询部长第一个问的问题其实是跟预算有关系，是因为部长你自己担任立委这么多年哦，我相信你对文化部的业务非常非常的清楚，那么你一定更清楚的就是，其实你不管要推动任何的业务，没有钱是万万不能，预算是一切的根本。那么我们现在就来看看文化部的预算，其实文化部今年的预算是102亿，如果再加上它的主管预算的话，其实是166亿，如这样子的预算其实占中央政府总预算只有 0.8 而已，相对于其他的部会其实是非常的低。我们文化部的预算只有教育部的1/13，科技部的1/3，那不要说是跟国内比好了，我们说跟其他的先进国家来比，台湾的文化的预算真的是给的相当的低。那部长你想推动的事情是这么的多、哦、那我在这里啊，其实最想问的也是给部长一个机会向大家说明、哦、就是你
到底在这样的困境之下，你要如何为我们争取更多的预算，或者是你要怎么把这个有限的预算做最好的利用？这个部长可以请你。是，谢谢苏委员的问题哦。的确，我担任立委的时候，我一直觉得我们文化的预算是不足的哈。我也都质询过委员所提出来的问题啊，所以我现在有机会身为文化部的部长啊，我想我会这样努力啊。我想以一个同心圆的概念来努力，也就是文化部本身的预算，我也认为应该我要去积极的争取，让它可以部长会积极的争取，我会来积极的争取。我们院长有承诺了吗？我想今天因为是上班第一天哈，后续我们近日就会展开努力来提出概算的需求啊，我会积极的争取，这是我们的这个第一圈。那么第二圈呢？其实我们政府还有一个文化预算的概念哈，它不在文化部，还有其他各部位相关预算，它跟文化有关啊。那所以未来我们会结合更多部会相关的预算啊，一起来合作推动计划，发挥中效。所以我会建请行政院成立文化汇报。让我们相关的部会可以有一个常态性的一个合作沟通协调的平台，让这个预算的饼可以更来把它做大。好，我想部长你在这里已经提出了具体的方法，也表示你的态度会带领文化部积极向我们的行政院争取更高的文化预算。那我在这里如果继续追问部长说，那今年的预算有可能增加吗？10%就好了，我们166亿增加个10亿。有可能吗？您说比文化部本身在提高10%？对啊，目前的是166亿嘛。那如果经过你这样有态度的信心去向行政院争取，你认为如果我们目标设定个10%，增加个10亿，这是有可能的吗？委员的质询就是我们的后盾啊。那我们一起努力啊，共同为文化事业来努力啊，次长。那你们要提出好的计划啊。那这样子总体预算是这样的态度的话，那么。我们继续来追问这个预算的问题哦，部长，你刚刚哦在这个口头报告里面，还有整个书面报告里面，其实洋洋洒洒写了非常非常多的计划，这也代表了我们文化部要做的事情真的是非常的多。可是你这么多的计划，其实和过往的方向一定会有些许的不同。即便你刚刚说今年的预算是你在担任第八届委员的时候你也曾经质询过，所以是你审理过的，你一定会把它继续执行完成，执行完成。但是毕竟换了人，换了新的政府，我们的方向还是会不一样。那我想请问的是，今年的预算已经编了，现在也已经五月中了，也已经都在执行当中了。那么面对这样的一个预算编列，办理追加减预算甚至也已经时间上不太可行了，我的问题就是，请问你要如何在这样的状态下来推动你的新计划？如果没有办法的话，你的计划可能是空中阁楼而已啊。是，我的确我们最近会提出的是明年度的概算啊，那但是我们绝对不能够浪费时间，我们要即刻的推动我们的计划。部长，我想这个问题啊相当的大哦，我这个地方可以给你多一点时间好好的陈述一下，我相信记者朋友也都会很有兴趣。是，所以我们会在今年的相关计划里面就尽可能的融入我们的施政理念，那么也会把各委员的这个想法跟指教，我们会尽速的把它纳入在既有的预算底下，就即刻的来做，像这个全国文化会议，然后研拟文化基本法，那有形文化资产的保护，那么以及我们刚刚提到的文化经济的提振，等等的，这些我们都会在既有的计划里面尽可能融入，就马上来做。那但是的确也需要明年提出更多的文化的预算的需求，那么更全面的来推动，所以我想我不会等待，我会马上开始。所以你不会开始办理追加减预算等等吗？你都是在既有的预算下执行吗？你不会觉得这样的状态对你的提出这么多的计划来讲会有困难吗？其实我们现在已经开始在努力啊，包括说我们也主张说把这个文化资产的保存作为国家重大公共建设啊，所以虽然是在预算年度的执行期间，但是我们也在准备向国发会提出专案计划
啊，那么也希望说我们许多这些专案计划核定之后啊，它也能够立刻的展开啊，所以我想我们不会等待，我们把握所有可能的机会来提出计划。好，非常好。那部长，你今天在这里做了一个宣示，不但会向林权院长争取更多的行政文化部的预算了，同时对于既有的预算规模，你也不觉得困难，我们会一起来努力。那我觉得这态度非常的好。我觉得是有一点困难，因为的确166亿，其实当时我想我们在审的时候，去年在审的时候是都觉得不足的哈。那的确是真的是我们会做文化部的后盾，毕竟我们这个也是对文化非常的关心哦。不过我想还是要靠部长以及各位官员们能够提出好的计划，既能说服社会大众，也能说服我们的行政团队。我们会尽可能结合各部会来努力。好，那预算的部分哦，我们先谈到这里。那再来还是要就本席所关心的这个文化产业的部分哦，再进行请部长回答。部长，我们对于影视音产业刚刚经过几个委员的质询哦，我相信你也表现出你对于这个议题不但是有热忱，而且希望能够未来作为这个文化部的龙头计划之一哦。那我想在这个影视音产业方面，其实能够做的有非常非常多，不管是在软件的部分或者是在硬体的部分。那我今天就单纯来先就硬体的部分两件，请部长这边也做一个态度的表示哦。我想谈的是跟我的选区有相关的。第一个就是在树林地方的国家电影资料馆的片库，部长你在上个星期的时候非常好，就任之前就也已经去实地视察过了。我想听听看你对片库的态度。我在上任前哦，那么我就先去看了树林的我们的这些电影的保存的片库哈。那它现在目前在树林的一个工业区，那我会觉得说它是我们非常重要的电影文化的资产。那目前这个片库的软硬体设备空间其实都相当的不够。说实话，它过去得到的资源实在是太少了啦。这么重要的地方。对，那所以我也知道委员也都希望说未来能够好好的规划一个片库。来保存我们一些重要的这些电影文化所以这个我会积极来努力。我想它不只是电影的部分，它是国家的资产，它甚至应该列入文资保护的一部分了。对，所以这个部分，尤其今年是台语电影60周年是，所以我去看了特别有感。7月就要执行了，因为我一进去那个片库里面这个就看到很多的这个老电影的这个片子在那边所以我觉得它是我们几个世代重要的历史记忆，我们的这个怀念都很多的这个这个怀念都在里面，所以我会积极的来协助片库做一个突破。部长，我可以把你现在说的话当成是一个承诺，会在今年，不但是今年台语电影60周年会重视的办这个活动，甚至是片库这边你也会尽全力来保存。我会尽全力。好，那第二个问题就是到了新庄。也就是真正国家电影中心的这个部分，我想国家电影中心这个地方自从在2007年选址落在新庄，不但是当地的居民有期待，甚至所有的电影工作者，其实对于有一个国家级的电影中心也是都非常非常的期待。但是从2007年到现在，实在是完全没有看到一个影呐。我想连101这么大的大楼都盖了几年就已经完成了，那我们一座国家电影中心是国家应该投入资源的，但这么多年了都还没有动。我也想请问部长对这个中心的态度。我觉得我们非常需要一个电影文化中心哈。那我会积极来努力。那最近有个好消息哈，那新北市政府编出预算，那么在市议会也正在审查当中已经三读了上个礼拜是二读哈。那现在最新的进度是已经三读了，所以文化部这边这个工程的这个整件会是新北市政府通过预算来执行。那我们会就内容内装的部分尽早的来展开规划希望能够这个来最有效率的方式来推动这个电影化中心。那事实上我也期待它未来除了是一个空间以外，它扮演更高的这个推动这个影视产业的一个角色的功能所以在设置条例的部分我也会尽全力的来努力。好，部长，我们第一次的质询非常认真的，希望听到你的态度，既听到你会认真的追加预算守住我们文化部的种种的资源那同时呢，也就我们最关心的片库和国家电影中心这边得到你具体的承诺，那我们就非常感谢部长，一定做你的后盾向行政院、行政团队这边争取更多的预算。那希望大家能够加油，谢谢。好，谢谢苏委员。好，谢谢苏委员。接下来请导入移用委员咨询。
感谢主席，有请郑部长。好，请郑部长。委员好。郑部长您好，第一次质询，郑部长第一次被询了，我可能就要问比较尖锐的问题。520的总统就职大典上哦，关于就是台湾之光的这个表演也引起非常多的讨论。那么刚刚也有几位的委员有质询，不过我在这里想要完整的听听部长，对于就是这个台湾之光的展演有什么样的看法，发现了哪些问题？好，我想首先第一点哦，这个表演里面的口白的部分涉及对原住民朋友的这个在用语上面我认为让原住民朋友感受受到歧视，受到不尊重哈。我想这一点我能够感同身受。我觉得任何国家的文本那么政策的语言那么或者是疑点都不应该涉及这个对我们多元族群的不尊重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是我觉得我看到筹委会的道歉哈，那我个人也觉得不妥，我觉得未来应该要极力的避免，但我们也以此来提醒我们的文化政策跟文化视野必须要站在多元族群的历史记忆尊重多元文化的这个信念上面作为最重要基础来推动，我想这是第一点哈。那第二点就是说我也从这里面看到说其实我们过去单一的史观就容易让我们有盲点所以我觉得未来社会应该对于多元的历史的史观有更多对话的可能那么在国家更为谨慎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前提底下，我们要让社会有这个多元对话的可能让未来的这些相互之间不尊重的对待或者是歧视也能够在社会里面来逐步的让它消失。好，谢谢部长。那非常的感谢，就是我们新政府的阁员有这样的一个敏感度，但我也希望就是整个新政府都有同样的这样的文化的敏感度，因为对原住民族来说，像现在520这个除了被新闻大肆报道有关于草莽跟粗犷这样的一个负面刻板的印象，其实还包括样板化原住民族爱唱歌跳舞的这样的一个喜好。那刚刚也提到，就是我们会比较痛心的，就是在于就是把展演当中有关于就是跟这几十年来主流的教育里面所提到的殖民的史观。那我相信就是在这个有关于就是我们未来新政府这边会对于我们建立我们本土的这个史观会有所努力。但是呢，我想原住民族的表演不见得是不能用这个舞台展演的方式呈现，但是呢，如何展现以及保持主体性不被矮化，甚至呢不要成为一个娱乐性的符码，我想这个也是文化部责无旁贷的地方，希望新政府能够朝族群主流化的方向去推动各项的事务。那文化部更应该主动的积极的去与原民会配合推动各项的文化事务，那在这个部分，部长愿意承诺吗？我们未来会向原住民朋友来学习。好，刚刚部长在提到，就是有关于就是未来施政有五个重点的其中一个，就是要连接跟再现土地与人民的历史记忆嘛？对，哦，是哈。那请问部长，历史记忆是文字记载之后呢，还是没有文字的历史也包括在内？历史记忆不限文字的形式那我们特别强调它是土地与人民的历史记忆，土地也有它的历史记忆，生态有它的历史记忆，那么人民有它多元的史观，人民的生活史、社会史、文化史、艺术史，人民的建筑那么它的语言、饮食它的服饰各方面都有它的丰富的历史记忆，所以它不限于文字那么它是一个整体所以未来我很希望能够拟定国家级文化保存政策，以及我们地方的文化保存政策，跟跨部会合作一起来推动，如何来进行积极性的一个文化保存。谢谢部长。那刚刚部长有提到，其实在于就是有关于就是原住民的这样的一个文化的历史记忆，其实刚刚提到的很多都是无形文化资产。对。那其实除了无形文化资产之外，还有遗址，不知道部长
对于就是我们阿美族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大港口事件。哦，请委员指教。好，大港口事件呢，其实就是1877年的时候，清兵屠杀我们大港口部落的阿美族。那其实我们会认为，就是我们原住民的文化不会只是从1877年这138年，而是这个港口部落的历史，其实就在它的隔壁的旧社遗址。那我们在这个刘一昌老师在根据公路局在拓宽道路的时候的视觉坑，其实已经证明是港口的旧社遗址，港口的旧社遗址就是港口部落的这个一个历史的记忆，而且呢也挖到就是这个旧社遗址里面有墓葬区。所以呢，其实请问一下部长哦，在文字法的39条有提到，主管机关为了维护遗址的需要，所以呢要得培训相关的专业的人才，并建立系统性的监管以及通报机制。我们要提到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需要拿旧社遗址来谈，来建立我们的在地的史观，好，原住民的史观。但是考古需要人才，请问一下，文化部办理过任何遗址考古现场工作人员的培训与证照吗？好，这一点是不是可以请我们局长来跟委员回答，好不好？跟委员报告，那实际上我们文资局每一年办2次的这个考古遗址的专业人才的培训。一次是针对这整个行政人员，一次是针对这个文史工作室分别来办理这样子。好，那非常高兴，就是说在过去还有办理这样子有关于人才培训的这样的一个证照的，这些的考试啊，或是相关的这样的办理。那但是呢，本席是希望部长能够考量哦，我们原住民族在台湾历史的遭遇，可以让部落的族人自己进行部落遗址的考古，才有可能去连接文字与没有文字的历史。所以部长可不可以在一个月内针对考古人员的培训与证照办理，以及部落族人参与旧社遗址的考古，拟出计划来执行？哦，的确，刚刚委员提醒说族群主流化的概念哈，所以未来我们在相关政策会尽可能的用原住民主体来思考。所以您的这个提醒，我觉得我非常认同。未来我们在考古人才方面，要让更多我们部落的这原住民朋友来参与哈。那我们会进一步来思考整个人才培育跟认证的制度，如何尽可能纳入更多原住民朋友。好，那么在这份业务报告，我们也可以看到，就是说部长有提出要做首次的全国文物的普查的计划，对不对？我们会来进行国家级跟地方的文化保存的这个政策，那么大量的这个文史的调查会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基础，所以它串联民间团体、学术界那么以及我们相关地方政府或地方学的推动单位等等，我们会以及社区营造的所有的相关团体，我们会整体希望能够串联来共同来进行。那么我刚刚所问的就是说，因为我在这里看到是有关于就是文物的普查的计划，请问一下有没有包含有形跟无形的普查？那不晓得、这里面都好。现在文化部同仁告诉我，正在推动全国古物的普查。不过我们刚提到文化保存，我们就整体有形文化资产跟无形文化资产哦，那我们希望提出一个比较长期的计划。好，那这个普查跟调查，它会是个很长期的工作。我希望说能够建立出这样的一个体系啊，那也会加入数位科技来作为一个协助的工具。那么部长所提的普查跟调查，其实也有包含列册追踪跟登录指定嘛？这个都是文字法本来就应该这个持续不断在进行的工作。那这三方面的这个保护的机制，是否也是未来文化部处理其他文化资产的统一做法？这目前文资法的制度，我们当然一定是要积极的来进行。那我在这里有提到有关一个就是这次委员会的文资法的修法、哦、那时候管委员有提到是由个人团体提报主管机关6个月
办理审议。那这里头就是没有包括遗址跟文物，只有把它写在立法理由之内。那请问可不可以就是考虑对于遗址跟文物的部分也定出一定的从提报到审议的期限，让遗址跟文物相较其他的文化资产不要有这样的差别待遇？好，我们会尽量来努力。哦，结束了吗？好，还有两分钟。哦，还有两分钟，那我再加一个，就是刚刚部长有提到，就是关于深化的社区营造的部分哦。不晓得就是部长知不知道社区营造目前的执行的流程？社区营造哈，我们现在迈入这个第三期啊，这个第三十年哈。那这个我们的确对文化部而言，我必须要去思考是说怎么样深化社区营造。怎么样深化社区营造？那我当委员的时候，我也一直觉得说，社造必须在寻求突破。是，因为在整个流程里面跳过乡镇，其实乡镇是没有参与的，是透过地方的美学馆将相关的补助，然后直接给社区。那我们现在就是有看到一个问题，一个关键的问题，就是乡镇如果没有参与的话，美化道路啊，或是其他的，像我们想要办小旅行啊，都没有办法哈，地方的乡镇。乡镇公所都会，都不会发这个同意函，甚至就是20年来的社区营造的问题，大家都其实已经有这样的共识，就是说我们社区辛辛苦苦的去营造半天，然后一场选举又推翻了，全部又归零。那这样的结构之下呢，能不能就是将社区营造的政策推动去扩及乡镇公所的这样的一个自治培力？我们在第三期。的社造的计划里有把它纳入公所，会是我们会把它纳入整个网络里面，因为行政的能量哦，其实一定要纳进来，不然的话，我们其实在社区做社区营造的这些朋友非常的辛苦，再加上就是说可以在这个培力的这个过程当中，将基层民主的品质作为政策的 KPI， 提出政策落实的机制与计划吗？是，我们会把它纳入，我们已经有把它纳入，我们会积极来做。好，谢谢。好，谢谢，谢谢委员。我们接着请吴思瑶委员，在蒋乃希委员质询后，我们休息十分钟。谢谢主席。有请郑部长。吴委员早。部长早安。您有一位专业的文化立委，那转换跑道换轨到行政部门，那未来我期许您，我也相信您会是一个全民的文化公仆。我的这一个 term 全民的文化公仆，其实来自于您刚接任被发布人事派令的时候，您的新闻稿的全文，是我深获共鸣，也深受感动。那我们如何让我们部会不只是文化部，全体行政院上上下下人人都有文化思维，成为文化公仆？我觉得是您很严苛的一个挑战。是。那我今天要破题，就是蔡英文总统的新政，文化到底能不能成为一个强势的政策部门？那这是期许。这是挑战，这当然也是困境。来，下一页。您是蔡英文竞选总统时期的文化政策相关的起草者之一，也是非常重要的文化核心的幕僚。其实，在当初蔡总统提出的七大目标以及五大亮点计划，我逐一盘点跟爬书理解，其实也都跟您现在要推展的文化部门的工作其实息息相关。那这样的一个蔡总统的文化政见，它所涵盖的面向非常多元，非常充实，非常的丰富，事实上也具备了很多的具体可行的政策做法，就落实在它的五大亮点计划里头，我想部长您都很熟悉。下一页。但是我真的有一点小小的失望、遗憾、小小的讶异。520，小英总统的就职演说，我想部长这几天也应该有接获文化界朋友对您提出的一些
这样的提醒：为什么这么重要的一个就职演说，小英涵盖了经济改革，涵盖了公平正义的社会的打造，涵盖了社会安全网的一个建制，涵盖了我们未来的两岸关系、国际如何来建构台湾的外交新体系、新的战略，独缺文化。您有没有也觉得小小的遗憾、失望，或是您做了什么样的努力？当然这是文稿小组，但您作为一个非常被期待的文化部的部长，对于这样的一个文化论述，您会不会觉得有一点缺憾？好，谢谢吴委员的期许啊。那么在竞选期间呢，我参与文化政策白皮书的拟定啊，那蔡主席他其实参与了非常的多次啊。那么在交接期间，我也跟他再度报告过未来会推动的一些施政的重点哈。那么他也给了我很多很多的建议哦。那面对面，我感受到他的决心，哈，跟他的这个期许、他的愿景哈。那所以虽然说就职演说没有非常明确的提到文化施政的方向哈，不过我想我有信心，总统院长会非常重视，这也是您肩上承担的重责大任。但我必须要说，作为一个新任总统就职演说，如果文化能够成为未来新内阁的一个重要的政策主轴，我相信应该不至于草草带过，甚至略而不提。这就是您未来要努力的方向。我们看下一页。我更要提点出来是，我对您也有新的期许。小英总统提出的，不管是选前的政见或选后的政策，五大创新研发产业，其实涵盖了绿能，涵盖了国防产业、亚洲矽谷计划、生技产业聚落、智慧精密机械聚落，涵盖了北中南的区域平衡，也缺了一项本席真的认为是台湾的优势产业，就是我们的文化相关产业，不管是设计的，不管是数位的，不管是内容的，不管是视觉的、表演的，不管是出版的，当然也包括影视音产业，包括动漫等等。我期许未来在内阁的新政林权部长的任内，我们是不是能够创造一个机会，在您的努力、立法院的支持，我们有一个第六大的新政的一个重点策略产业，就是文化相关产业，我们给您这样的支持。在委员的提醒底下，我会尽全力的来努力。其实这样的一个观点，我从小英选举的时候，我一路观察，我也一直希望我们在新的内阁有新的机会，那就给您这样的期许。我们希望未来会有六大串创新研发产业，就是我们的文化相关产业，这是给您的第一门功课。好，我们未来会严格的监督。好，下一页。再来就是您今天的郑部长文化新政的五大面向的一些作为，我不再论述。我要说的是，很清楚的看到您的文化思维衍生的文化论述，然后具体的可行的文化作为，我非常的肯认。那我们一起来努力，把这些部分做好、做满。谢谢。当然，当中最重要的第一项，我认为第一项，来下一页，您提到再造文化的治理，由下往上，您要召开全国的文化会议，您要创设一个行政院的文化汇报，非常好，就应该是这样。我们如果要让您刚刚说的那五大面向能够落实，其实第一个要务是公部门要先行，公部门要能够如您所说打造一个文化汇报，纳入各部会的，在任何政策产出都有文化思维，都有美感思维，让像我们像法国一样就有44个文化部，这是好事，这是对的。但是我们如何啊？当然您也提到打造一个文化经济的平台，让我们的各部会推动的产业上都有文化的思维，这也是必要的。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如何去搅动公部门的思维，人人都能够如您一样自诩成为一个全民的文化公仆。从公部门开始，部长，我要说的重点来了，下一页。今年台北市是2016年的
申办成功的世界设计之都，我想您很清楚。是。您跟柯B市长熟识吗？偶尔在一些场合会碰到。我期许，为什么台北市去申办设计之都？我过去在郝龙斌市长时期，我即便是在野党的议员，我全力支持，因为我肯认，我认为要讲 design thinking， 就是要由公部门开始搅动。当我们制定所有政策的时候，就是公部门的同仁有这个 design thinking， 才能够让整个城市是一个设计的城市、美感的城市。凡事的政策推动都是有使用者的思维。那我前应该是一个礼拜前参加了一个文化界、设计界的公民论坛，大家的主题其实也是这些设计界的朋友，请思瑶无论如何要把这样子的讯息传达给我们的新的郑部长。台湾的美感到底落后几年？部长，您看看我们立法院这个空间，有美感吗？您，这是立法院，我不为难您。我们喝的水瓶就是制式的采购，这种铁瓶、钢瓶。我们的灯管就一定是这样的灯具，我们的摆饰就一定是这样有梅花图腾的这样子的。设计界的朋友看了可能会很头疼。我过去在20年前当国会幕僚，到现在，我在立法院没有看过文件不是标楷体的。20年来，如一日。我们能不能够从公部门开始搅动？当然，立法院有很多我们自己立委来推动改造，但能不能够从文化部开始？我们下一次文化部的施政报告，我们有一个不一样的版面的设计，在不失庄重、不失公文书的一个礼仪，但是它有一个 design thinking， 它有一个美感的元素。下一页，我更要跟您提，您刚说的内阁的文化汇报要做什么？跨部会，我手上拿的就是教育部每年教育部到现在砸了43亿在做美感教育。您过去当部长，您也当立委，您也垂询过、咨询过。对，美感教育独缺一个，就是我们教科书。我手上的这个创意教科书是教科书改造，由一群年轻的设计师他们自己开始发动的。他们认为教科书就是要让孩子拿到一本教科书，就是拿到如同在翻阅一座美术馆，而不是像过去制式的排版一样的插画。我可以把这样的教科书分享给您。我们就应该跟教育部合作，现在的教科书采购还有一定的每页单价多少的限制，所以它必须突破采购，它必须突破整个层层的审查，采购制度要做一点变革。所以教育部就是我们要搅动、提升美感一个很重要的合作部会。来，下一页，下一页，高铁票。现在的设计界都在思考高铁票有没有一个新的设计的可能。把这个讯息丢给您，您要去推动行政院的文化汇报，就应该让交通部门连这样一个大家接触的东西也能够有一个不一样的设计的可能。来，下一页，这个是台北捷运路网的设计图，左边是现行的，右边是台湾的年轻的设计师，他以英国伦敦的地铁的设计方案推出一个新的设计。抱歉，这里显示的比较小。当他的新设计版本出来的时候，大家觉得哇，原来我们的捷运路网光一个 map 一个地图都可以是这样有美感，而且它不是只是为了设计而设计，它思考了使用者的需求、阅读的需求、使用的便利。这个当然我们可以跟地方政府合作，这也是柯P市长台北市现在一直希望由下往上去搅动公部门的思考，让大家有美感、大家有设计的元素，才能够让您说的步步是文化部、人人是文化公仆的政策是可行。来，最后，所以主席再给我一下下时间。我非常喜欢您今天在施政报告里头一句话，
您引用的是我个人也非常推崇的美国建筑大师路易康，他这句话说，一个伟大的城市是要让孩子在街上就能够看见启发他一生志业的事物。我们在努力打造的就是这样的环境，而我真的期许我们能够为所有的公部门的同仁也打造同样的环境，当大家在那个环境里头，他就可以有一些美感的思维、文化的元素。而也唯有如此，很重要的是，部长就一件事，能不能够随即去跟工程会，去对于采购法相关，凡是最低标，凡是都限缩了设计美感的可能，这样子的一个食古不化、欠缺与时俱进的采购法规，进行一个透过您行政院的文化汇报，从松绑相关法令开始，我们才能够让未来的新政文化不缺席，文化有成绩。今天很抱歉没有太多时间让您答回答，但是我想这是我们共同努力的目标。我期待您的行政院文化汇报，给他一下下时间回应一下好吗？时间啊，我想回应这个委员对文化汇报的愿景，我想非常的感动哈，非常认同啊。那我会尽速的来跟公共工程委员会来讨论这个采购法。像我们很多这个公立图书馆的采购也都是最低标，是啊，造成一样的折扣站，一样的柜子，对出版产业也非常的不利哈。是，我想公部门采购我们就要优先来做改革哈。那我们文化的这个理想是让我们未来的孩子在他生活里面处处充满历史感，充满美感，充满创意盎然啊。那么人作为一个创造主体，那它有两个面向途径，一个是由下而上，我们要打造一个基础政策的一个系统，让这些它能够由下而上自然的发生。好，如果我们重视设计，重视美感，对，我们所做出来的这些成品就更有美感。谢谢。但我们也要同时由上由政府来做带头做示范，我想刚刚没有错，就是这样子。那我今天替设计界把他们这样的，他们设计界已经 ready。我们六月份行政院要推动，内政部要推动新版的身份证的设计，我们可不可能让民间的设计师一起来参与？我想有很多的跨部会的工作，如何达到步步都是文化部，是，这是我对您的期待。好，谢谢，加油，谢谢。我们接着请蒋乃馨委员，蒋委员质询后，我们休息十分钟。主席有请部长。部长请。蒋委员长。部长早。我想请问一下哈，文化部跟文建会有什么不一样？文化部是升格后，我们必须要能够扮演更强化的功能跟更重要的角色。那么文建会它是一个跨部会的一个委员会，那么文化部是一个部门，那它要实质升格，那但是它在过去的经验也感受到说它跨部会协调有一些受到限制，所以未来我有建请行政院成立行政院文化汇报来弥补这样的一个功能。我想除了跨部会的联系之外呢，还有一个最大的，从组织法可以看得到，就是文创产业，是，对不对？文建会里面你看它的组织法根本没有提到产业，是，可是文化部的组织法就把产业加上去了。是，不但文化部的组织法把产业加上去了，文化部有三个司是跟产业有关的，文化部有两个局，一个局跟产业是有关，一个是文资局。所以文化部的成立到现在为止，基本上在当时的想法，我们通过的，我当时部长也是委员嘛，我们一起通过的时候呢，就是针对文化产业我们应该要特别的重视。可是看到现在感觉上我们文化部又回到文建会的时代了，就是把产业丢掉了，产业并不重视。我想刚刚吴委员也提到过五大新兴产业没有文创啊，那过去六大旗舰里面有文创啊，文创是一个旗舰呢，可是现在为什么文创产业从新兴产业里面把它排除了？是已经文创，台湾的文创已经做得很好了，还是说是未来我们根本不需要重视文创？到底是哪一个因素让
五大新兴产业当中没有文化创意产业这块。好，我跟委员来说明啊，我想我这阵子的交接啊的过程当中，我看到说文化部的整体预算166亿啊，那么它总业务预算就是我们扣掉一般行政啊。包括捐助或机构的作业基金等等啊，那么事实上它有72亿总业务的预算里面，有关产业的部分大概占了一半，大概有一半哈。那包括影视音文创等等产业哈，那其他这个我想都还不包括出版产业跟表演艺术、视觉艺术，它有它的产业性。可是所以其他有相当预算的比例，绝对不够的，绝对不够，绝对不够。我相信站在文化部的部长立场上来讲，绝对要争取文化部的预算，没有错，对不对？所以对我们的文化部的预算，在整个的预算来讲，不到0.8%，不到1%，对不对？只有0.8%。我们去看看其他国家来讲的话，都是1%、2%以上。所以一个国家重不重视文化，就是要看他重不重视文化部的预算，是，对不对？所以这一点我会积极来努力。所以虽然您讲说可以动支的预算里面产业占了一半，可是这个实在是太少太少了，整体饼要做大，对不对？整个饼都要做大。所以我是觉得今天我们到底重不重视文化产业，说实在，文化产业是不是一个火车头？大家都讲建筑业是一个火车头，其实文化产业也是一个火车头啊。你看看韩国的文化产业，它一年的文化产业的出口值比汽车制造业还要高呀，而且高了很多很多。你看看一个韩剧，它所带动的产业里面有多少？我们呢？我们文化部的文化的产业来讲，我们从4年前文化创意产业，这个外销的占了14.多%，一直到去年，我们文化产的外销只有到9%多，768亿。所以我们外销的比例是越来逐年在减少，内销的是一直在增加，一直在增加。对，那我看到今天部长您的施政报告，五大未来方向，文化产业。中间的一项，而且是谈到文化经济的问题，那跟其他比起来，好像比例跟文化部的组织法的比例好像也偏少了一点吧。这个委员放心哦，这个文化经济的推动会是我们一个重点哈。那事实上我们也您刚提到韩国，提到一些国家的例子，我们看到说一个国家如果它文化主体性强的话，它的文化输出就会强。也就是说，它文化主体性强的时候，当它面对国际经贸的竞争的时候，它会采取某种程度的这个维护它国内文化的政策哈。那么它也会积极的来振兴内容，振兴内容，让它的文化产业可以输出。因为文化产业的输出不仅是产业产值的增加，产业的输出，它也是价值的输出。所以我觉得在这一点的战略目标，它的重要性，在我心里面绝对是非常清楚的。没错，对，所以我会积极努力的来提。最重要的就是它的文化产业，最重要的就是它的内容。对对，前一阵子我们谈到 OTT， 我们问 NCC 管不管 OTT，NCC 说我不管 OTT。NCC 不管 OTT 以后，那我们的内容跟人家别的其他的国家的内容可以相比吗？你看看我们现在国内最大的 OTT 是在我们国内本身的 OTT 还是国外的 OTT？ 绝对是国外的 OTT， 一个网飞，一个是爱奇艺嘛。所以今天文化创意产业，我们当然文化创意产业15+1，文化部有8项，8项，对，对不对？经济部6项，对，但是还是需要有跨部会合作，然后还有个其他，还是需要跨部会合作。可是很多的问题，也许文化部说，我只管到8项。其他的部分不是我管的，我管不到。不会，我们会希望能够成立，可是跨部委合作平台。文化部创意产业的主管机关是文化部。对。所以基本上文化部文创法应该还要有能够有介入，跟其他部会共同介入。今天文化创意产业是一个整体战，绝对不是单兵作战。单兵作战的话，绝对无法发挥。所以你看到其他国家，不管是电影也好，电视也好，流行音乐也好，他们的都是打整体，所以今天以我们100多亿的文化部的预算，
你能够给产业多少钱吗？你能够给产业多少钱吗？可是很多产业讲，我不需要你政府补助，我不需要你政府补助，你只要不要把我手脚绑起来。你把我手脚绑起来以后，说实在的，我怎么打？就然后就靠你文化部的那几一点点钱补助，我怎么去做创意产业去？如果你今天放开手脚，让我自己去筹资金，我绝对做得比现在好。很多的产业界的人都是这么讲。我们现在看到电视，就上面写的一块，很多电视节目或者是一直打了一个厂商的 mark 在上面。所以奇怪，为什么电视的节目，然后或者是在播放的时候，中间都有一块一个厂商的名字，为什么是容许是这样呢？那当然 NCC 它容许自入性行销的一部分是可以把 mark 打上去，可是部长你知道不知道 NCC 这个决定就把我们的影视产业打死掉了。为什么？大家我就买剧本嘛，我买剧我不要制作剧嘛。我们今天要发展我们台湾的影视，我们一定要自己去制作嘛，而不是买国外的剧，买大陆的剧，买韩国的剧，然后打上台湾的一些厂商赞助的一些 mark 在上面。因为你 NCC 现在只容许他这样做啊。如果你看韩剧《来自星星的我》《太阳的后裔》，他在剧里面融入了多少的不同的产业产品和产业。我们讲电影《007》，大家一讲到007 BMW 的车子啊，手表是哪一个？是什么？这些厂商愿不愿意出钱帮助他制作大的影片？当然愿意嘛。可是台湾就绑手绑脚绑起来了，不可以做，这个不可以做，那个不可以做。你不让我做，那我就买剧，成本低，收益高。我制作剧成本高，收益低，那台湾的产业怎么起得来？起不来。所以很多的相关的法令，文化部一定要去帮这些业者去解套，不要把他们绑手绑脚。你让他们自己去找资金，绝对有人愿意投资金。他只要内容做得好，销路做得好，绝对有人愿意投资。如果你绑手绑脚以后，内容做不出来，销路不好，谁要去投资？没人要投资嘛。所以你看看现在韩剧，我们一年播多少韩剧，可是韩国也没买我们台湾的剧，没有。我们一年播多少的大陆的剧，大陆有播台湾的剧有播几部，完全不能成比例嘛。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希望部长未来对于文化创意产业的部分来讲，能不能提出一个振兴文化产业的一个政策。因为我今天我看到你的施政报告里面并没有谈到文化创意产业的政策的部分。跟委员来说明啊，那么我第四个主轴我们就是希望能够提振整体的文化经济。那当然文化创意产业会是我们非常重要的核心，尤其当中您刚提到的影视音等等，包括前面委员质询的 ACG 产业等等，它都会是非常重要的内容产业啊。那各国都是以振兴内容为一个重点。那您刚提到多元资金啊，其实除了政府的这个扶持以外，要让它更有金融体系的支持啊，那更多元资金的来这个投入，以及企业的参与啊，其实在新版电影法里面也把赞助媒合的机制放进来了所以我想我们会以政府的角色来思考怎么样健全化这个产业发展的这样一个整体的这个环境。我想文创法我们通过到现在六年了，到当时立法的时候四年就要检讨了，我不晓得现在文化部有没有去做检讨。我那个文化那个叫什么院呢、啊？文研院。创意那个叫什么？我不晓得你们简称。文创院。文创院。文创院设置条例。到现在也没有成立啊。好，对不对？所以这个都是跟文化创意产业有关的最重要的一个法，一个是文创院。可是，一直到通过了六年，到现在也没有去修法，也没有去把它成立。我觉得未来文化部，你要振兴文化创意产业，这两个部分
一定是要。就我了解，同仁持续的在召开文创法的公听会哈，因为也是我们委员会提案，请文化部去召开公听会啊，所以他们有在办理啊。那么跟业界啊进一步深度的沟通哈、啊。那么文创院组织条例也送来立法院啊，所以我们的确未来会持续的来评估文创法是否要进一步的来强化。那么也希望说文创院条例大院能够支持，让我们有这个中介啊新的这样的一个推动的一个组织能够来协助。所以文化部的成立，会把文创产业把它摆到文化部的主管里面，就是希望我们政府要重视。那现在五大新兴创意产业里面没有了，是我这个会非常的重视，包括我们希望未来文化部的重点，文化本身是非常重要，绝对不容许忽视。可是我们希望对于文化创意产业部分这一块，多一点关心，谢谢，多一点照顾。报告蒋委员哦，我也特别邀请了我们这个丁正次啊、哦，因为他产业他在业界出身哈、哦，那所以这也显示我们的决心啊、哦，所以我想请委员放心，我们有这样的决心。当然，我们欢迎委员给我们更多的建议。好，我们希望把握时间来做事。时间的关系，部长是不是可以给我一个书面的？是，就是第一个就是有关我们文化创意产业的政策啊、哦，因为能够。比这个今天的报告再详细一点。好，第二个就是对于如何振兴产业、文化创意产业，我们要怎么的具体做法？好，我再提供给委员书面资料，谢谢。谢谢。哦，部长辛苦了，我们休息十分钟。
好，各位请就坐，我们准备开会。来，各位请就坐。好，我们接着请许志杰委员。来，高雄小金刚。啊，主席，大家好，我们请郑部长。部长请。委员好。郑部长好。我发现你是我们现在全中华民国最年轻、最美丽的部长，你说是吗？谢谢委员。啊，其实这个有两个意思哈，啊，一个是真的年轻美丽了哈，另外一个哈，我发现目前的部长只有一个是女生。部长，其他的有主委啊，有主委，有秘书长啊，主委，就是目前的部长哈。那表示各只有一个女生叫做郑部长，这各种角色都有女性啊。对，只有一个女生叫部长，所以我说你是最年轻、最美丽的部长，没有人可以跟你争，因为只有你一个。所以我想，我们在这边先呼吁一下哈，就是我们现在已经女性出头天嘛哈，我们的所以没有罪字嘛。对，我们的总统都是女生的，对不对？所以将来有机会有更没有最美丽啦，因为只有一个，没有最美丽。就一个就是最美丽啦，谢谢，哎，最年轻啦，对不对？好，所以希望说以后还可以建议，还有可以多几位女性的部长。我也期待。好，我想这个对于性别平等哈，会有比较正面的帮助。所以我们在邀请次长的时候，也特别邀请一位女性的次长，她年龄还比我小一点，她小我半岁。好，所以是最年轻、最美丽的次长了。对。好，好，我们。郑部长从立委当到部长，其实上当然角色不同了，那我想连我们自己都感觉有所不同，因为以前真的是马英九政府做得不好的时候，我们就说马英九政府就是不好，那后续其实我们也很难去着力，那未来呢，我们总是民进党自己执政，那当然我们在选举之前也一直跟我们的选民讲，完全执政，完全负责，做不好就换掉，那现在换我们做了，当然我们也要用这种态度，来要求我们自己一定要把它做好，所以坦白讲，这一阵子我自己压力也很大了，那我们政府呢，事实上没有蜜月期了，我们重大建设不能等，所以呢，我们还是需要说继续的要求我们的重大建设，希望说部长呢可以继续来支持哈。首先呢，我们看我们的这个图，部长是在哪里吗？从高雄，我们期待的卫武营艺术文化中心。哦，我想卫武营我们已经要求很久了哈。好，那郑部长也跟我一起要求很久了。好，那现在呢，我们来看上一次哈，最后一次我在立法院质询的时候，上个就是你任520之前，我们得到一个那时候是许秋煌次长来回答的，我们看看这个时间哈。事实上，这个我们已经要本来是104年要完成的，现在拖到105年，拖到106年6月。好，所以呢，在上一次我咨询的时候也特别问了一下许次长，是说你要给我一个正确的答案。那在新的部长来的时候，我希望也要你要跟新的部长报告过。那这个部分答应的时间不要再跳票了。好，所以呢，这个许次长回答的是6月。到8月会竣工，好，然后呢，明年的6月会试营运，明年的10月可以正式营运，好，这个是到了520之前文化部给我的答案，那郑部长已经新到任了，是不是行政可以延续，政策可以贯彻？那这个部分，郑部长认为可以依照规划的日期完成吗？跟徐委员报告啊，因为我也非常关心他的进度啊，所以我们上次知道说在520前文化部我们同仁是表示今年6月30要申报竣工，但是我请他们务实去评估进度，
好，那么最近有评估出一个进度，有一点点要再往后延哈。什么时候？那么目前跟我的一个报告是第一标的工程要在今年7月30日。好，所以他这是我同仁给我的最新的一个预估的进度。那我也提醒我们同仁说要务实评估啦，要务实评估，然后务实的跟委员来报告。好，所以目前给我的是7月30日。所以现在到底是不是务实的时间，我们郑部长还没那么清楚。我就请同仁务实评估。好，那什么时候？因为我们都是要求部长。我们最重要是工程要好好做好，对，当然品质要管控好。当然，工程不好。所以同仁给我的是7月30日要申报竣工。工程不好，这是基本条件。对，好，那当然我们第一标，我们要求就是最后所长要承担嘛，对不对？嗯。所以我要请教一下我们的郑部长，这一次你没有办法给我确切的答案，没有关系。但是呢，我希望说下一次。你给我一个确切的时间，我们郑部长可以承担的时间，这样好不好？好，这个再跟委员来报告，第一标是这个7月来完成哈，那么完成竣工是今年十月要完成竣工啊，所以你看啊，现在变成10月了，对不对？对，部长，你看上一次部长给我次长给我回答的是6到8月，上次跟委员回答的是6到8月，好，没有，他是完全竣工，好，所以现在有让，因为我在交接期啊，我就请同仁，我们一定要务实评估，对，没关系，对，那所以这个申报竣工的时间是10月30日，对，好，所以8月离10月没关系，再拖2个月。刚刚回答的是完成验收的时间，申报竣工是10月30日，10月31日，10月30日，没关系。这个部长现在还不能完全确定嘛，对不对？这是同仁给我最新的数字，没关系。10月30日，同仁给你的当然不是你负责，是同仁要负责嘛。下一次我再问你。我也要负责，我也要负责。啊，你这一次就要决定负责的时间了吧？这个不是负责，还是要下一次。我们这个一旦当首长，我们就是要来督导啊，来这个尽可能全力来推动。好，那就是竣工的时间是10月底，对不对？对。啊。然后验收完成是什么时候？验收完成是106年6月30日。也就是验收完成之后开始试营运。试营运是106年9月。哦，所以现在没事，我们要确定一下时间了。10月的时候竣工。哦、对。然后呢，验收是6月底验收完成。对。那试营运改成9月。对。啊、哦。那正式营运，正式营运目前的预估是106年10月中旬正式开馆。十月中旬，你试营运跟正式营运就差1个月的时间 ，OK？ 对，它的试营运规划目前比较短一点。好 ，OK， 那这是一个新的讯息哈。对，这是我请同仁最新汇给我的一个进度规划。Okay， 我们看下一页哈。规划好，那个。之前国民党政府已经跳票了几次了哈，我们看到有亚洲四天王，也有魏武营跳票四天王，现在已经有4位都给我跳票了哈，所以我期盼我们郑部长，你这一次的决定应该是决定要完工，不会再跳票了哈，全力以赴，啊，全力以赴，全力以赴哈，对，但是我觉得工程的品质把关最重要，当然啦、啊。工程如果品质不能完成，那什么都扁谈了。好，所以工程品质最重要嘛。对。好，那我也希望说哈，我们部长辛苦一点了哈，因为我们魏武营已经真的是期待很久很久了，好，那也一再的拖延了。好，所以呢，这个时间哈，那个我就不用再附送了。刚才部长提到这几个时间，好，包括竣工、试营、验收、试营运、正式营运这4个时间点，好，我们从现在开始拭目以待。好。好，好不好？我会放在我的桌上。好，谢谢哈。我们要看部长有没有这个决心跟魄力把它完成哈。好，下一张。好，再下一张哈。请教一下郑部长哈，这个地方的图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这个应该是我们那个南流哈，海洋文化及流行音乐中心。那六个应该是六个鲸鱼，六个 live house， 是哈，这个里面的第一标工程规划的相当漂亮了哈。这个是全貌，
这是全貌，对。第一标在哪边？右边这边是第一标。哎，对对对。六个 lighthouse。显然我们部长不错，刚就职就很有概念啊。这边是第一标啊，那这边是第二标工程。啊，那这个本来预计什么时候完成？你知道吗？您是问第一标吗？一开始，最开始的时候。第一标，这个我们来原定了啊，原定是105年4月12号完工。那个是后面延，最早最早是104年，104年就要完成了，但是工程都延宕。对对，所以你看了104年拖到这里的一标，哈，然后再来二标，什么时候预计要完成？部长知道吗？二标本来预定108年1月28号完工，104年到108年就差了3年多，对不对？对。好，我们现在我们看第一标哈。好，第一标大概做的这些东西哈，现在完工的时间，完工的趴数大概89%了哈。那看第二标，第二标是这附近，好，这里呢，事实上完工的是108年，啊，那这两标呢，就是这两标完成，就算是海运中心完成了啦，啊，那但是呢，现在这两标里面缺了一个很重大的缺点，我不知道部长知不知道，请委员指教，有一个非常大的缺点，就是这个。室内大型表演厅里面没有观众椅，你知道吗？哦，对不起，您说没有。里面没有坐椅子。哦，没有座椅。这么大、这么大、这么好、这么好的一个音乐厅，里面没有椅子，你相信吗？哦，这个是个问题。你相信吗？这严不严重？这应该是。这个是不是世界会让人家觉得很可笑？我想我们有责任来协助他后续做扩充。对吧，这个是我们自己任内的工作，是要协助谁？后续的扩充，这是应该是我们文化部的事。对，我们会来做后续的扩充。好，所以我们除了第一标跟第二标完成之后，这个重大的缺点，我们一定要把它补好，对不对？好，所以你看这个甚至有监察委员、有监委去纠正，好，就说这里面呢还缺了一些，观众椅啦、挡音墙啦，这个在室外的，上一张。室外的这里可能都会吵到附近的民众，好，所以这些必要哈，再下一张，这些都是必要的哈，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哈，就是说，好，我们不在工程，目前第一标跟第二标工程里面没有的就是这一些，啊，小海豚文创表演的观众席里面的座椅，啊，观众席，啊，还有隔音墙等等，好，这些是不是我们应该文化部要？承诺一定要把它补好。好，这个同仁告诉我说，我们会有一个工程后续的扩充项目。好，那他们有个初步的估计，说会再增加一些经费了哈。那如果我们等这个高师傅提出经费的需求，我们就会尽可能来一起来推动。尽可能一起来推动。我们会积极协助。积极协助，这是谁的工作？这个是还是高师傅要提出这个需求，但是我们已经有准备好，一提出来我们就会来这个推动。抱歉哈，主席，那个我再跟部长砍缝一下，部长，这个是我们文化部的事，所以这个不是，这个是高师傅协助我们去做这些工程的发包，但是呢，这个责任最后是我们文化部要扛，这个观众席没有，是我们文化部被笑。对不对？是，谢谢委员的提醒哦，这个的确是我们委办高师傅，对，我们会进行整个规划督导，最后工程把关，对，啊，那么以及说内装，啊，还有未来在国表一里面卫武营的整个营运的团队啊要到位，我们会所以这个负起这个责任来全力的推动。谢谢，谢谢。所以最后我只希望说，那个部长可以给我们一个承诺了哈。这个第一标大概4亿多，第二标大概40亿，现在缺少的大概也是4亿多，啊，我觉得这个部分是应该我们4亿多、5亿多，对，4.6亿啦，对，啊，就是说这个应该是我们文化部来承担，部长觉得有没有道理？我们会朝这个方向来努力，没有错，没有问题。对，我们先讲是不是文化部承担，这个比较重要，是文化部承担嘛，好，啊，所以高师傅当然。我们站在高雄的角度，这个部分应该要让，哦，部长清楚的了解。第一个海运中心，我们已经盼很久了。是。啊，第二个高雄市民的权益不能脱掉，文化部应该要争取预算，给我们高雄市政府，
好好的完成这个海燕中心。好，全力来努力。好 ，OK， 好，就让文化部帮忙负责了。全力努力。啊，积极努力。积极努力。积极推动。我是说，最后一句话就是拜托，希望文化部负责。OK。是，谢谢。好，是哈，好，谢谢。小金刚火力不够啊！啊，请高金委员。谢谢主席，有请部长。部长请。高金委员早。部长早，没有想到第一次在这边质询您哈，我就要用非常心痛还有遗憾的这样子的质询来跟您对话。其实呢，今天有几位委员都在这边谈到了520。身为一个原住民的立法委员，我在这里呢要代表我们的族人对我们的政府提出最严重的抗议。因为今天我们看到的不是一个电影的呈现，不是一个私人剧团的呈现，而是一个中华民国总统，而曾经说过要跟原住民道歉的总统，在他就任的同时，这么样的让原住民在国际的舞台上，这么样的以汉族中心、以被殖民的心态还在对待原住民的态度，我要提出严正的抗议。我不晓得部长，你520的就职典礼上面，你应该有全程参与吧？对，我在场。整场我们看到整个就职典礼可以说是非常精心巧妙的安排。可是这一天、这两天，不管是媒体或者是社群网站，大家几乎都针对520当天台湾之光的演出的内容，还有司仪的旁白，做出了非常严厉的批判。部长，身为文化部的首长，我不知道你如何看待所谓的台湾之光的演出内容，你觉得妥当吗？还是不妥当？我对于高金委员刚刚一开始所提到的您的心情哈，我想我能够感同身受，我也觉得大家应该要感同身受。在这里面有涉及对原住民的不尊重，甚至原住民朋友感觉到受到歧视，我觉得我们要能够深切的感同身受啊，并且未来任何政府国家的文本、疑点啊、政策语言都不应该有这样的错误。我觉得这个我们会引以为戒。文化部自己，我们在站在推动文化上面，我们文化事业里面，不能够有这样的一种错误的观念。我想这一点，我跟高金委员来说明说，您的心情我感同身受。好，所以你应该也认为是不太妥当的吧？对，对。好，谢谢。那么我们还是要回忆一下，就是呢，首先。在原住民族各代表出场表演的时候，演出的旁白说了，西方世界的宗教信仰也因此流传到了台湾，改变了许多原住民们粗犷而草莽的习俗。但改变不了的是原住民们的纯真跟自然，他们喜欢唱歌跳舞，好像原住民一直被人家说我们只会唱歌跳舞。好，那么在堂堂的总统就职的演出面对原住民，居然是以汉人这样优越感来呈现原住民的需要被教化的心态，我想这长期的殖民体制跟教育还有文化的意识形态被寻索的，对吗？对，所以今天很重要的就是我在这边今天除了部长您来，还有次长，还有我们未来文化部里面的包括司长也好、处长也好、馆长也好、局长也好、主任也好，都在。所以我们期许以后文化部的所有的在场的所有的同仁们，以后不可以再犯这样的错误。文化部部长，你同意吗？同意。好，委员的提醒一定要成为我们的信念。好，谢谢。我想呢，除了我们刚刚讲到这个原住民被这个意识形态形塑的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我要再讲到的另外一个，清兵挥舞旗子，原住民落荒而逃。演出旁白讲了，西元1683年的时候，施琅攻打澎湖的郑克爽投降，施琅反而对放弃台湾，在清廷最后采纳施琅意见，于台湾府设立了属于福建省。部长，我不知道您看到这个画面的时候，你是不是觉得风马牛不相干啊？
施琅他攻打澎湖的郑克爽投降，结果画面是原住民串讨，这个不是史观错误的问题哦，而是非常虚构的历史啊，部长。所以我认为今天的演出不是只有虚构或者是史观的问题，而且这个是虚构啊，非常的严重啊。所以我在想呢，今天我要在这边告诉部长真正的历史，真正的原住民的历史是什么。我们看一下这一张，这是1895年日本据台了以后发布了26号日令，无所有权状以及其他可以确定的证明卷的山林原野都是属于官有的，讲白了一点就是藩地等于无主地等于国有地，从法理上面占有原住民的土地。我想应该看得很清楚吧。好，再来看一下这第二章，第二章就是用武力讨伐原住民部落以后实际占领了原住民的土地，他划设了爱永线，在爱永线里面呢用电流铁丝网还有埋地雷的方式代替了传统的爱永线，来增加防藩的效果。我们再来看下一章，这个是日本侵略台湾原住民的重大战事，从1874年的牡丹社侵略了排湾族跟卢凯族。我们再来看下面一章，这个是1908年侵略阿美族，然后一直到1934年布农族。我们再来看下一章，这是侵略泰雅族、赛德克族、泰鲁格族、赛夏族。我们看这么多的战役，来下一章，这个不是我高金素梅自己拍的照片，这个也不是戏剧，这是从哪里日本的总督府里面看到的，他用了三光政策，杀光、烧光、抢光，这个就是原住民的历史。而我们看下一章，日本殖民政府的战功簿，1896年到1920年，将近24年的当中，讨伐生番138次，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些，杀死了有7000多人，伤的4000多人，被收缴的枪支29000。1920人口调查，原住民总共只有13万的人口，我们死伤11万。部长，在场的所有的馆长，在场的所有的局长。这个就是原住民活活生生的历史，而不是我们的纸风车在520演的施琅攻进了澎湖之后原住民窜逃，这个不是我们的历史啊，这个是虚构的。而这种虚构的历史我看到更可怕，听说纸风车不是只有在520上演了，它已经到非常多的乡镇已经演了多少几百场了呀。部长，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原住民的文化一直没有办法在台湾的社会被大家重视，被大家真正的明白原住民的历史是什么。那我再看一下最后一章，在看最后一章的同时呢，我要看到的是昨天吧，我在脸书上看到的，这是政治大学博士生严婉玲的文章。在看这个文章之前呢，一个博士生的文章，他并没有在上面，请部长听一下哈。他说，就职典礼的表演究竟错在哪里？纸风车剧团台湾之光的戏码，事实上并非第一次的表演，之前他已经在各地巡回演出了。为什么在今日会引起轩然大波呢？或许我们先不要忘了，这是一个儿童剧团，之前的扮演思考是以儿童为目标观众，热闹彩丽的画面容易使儿童进入一个缤纷的世界而获得极大的快乐，并从中学到一些台湾史。但当台湾史学界已经有能力出产不少关于原住民族跟汉人之间的接触、对抗甚至协作等各种面向的关系的细致的研究的时候，纸风车编剧的想象仍停留在原住民族乐天之命、载歌载舞、汉人清兵挥一挥大旗就把他们赶跑的简单叙事，甚至西方人传进的文化使他们改变了粗犷而草莽的习俗。当这些桥段搬上国家疑点，其不就是代表了新政府认同这样的论述吗？
当蔡英文的就职演说当中表达愿意对原住民道歉的态度的时候，这样的表演内容岂不是自己自打嘴巴？这是政治大学博士生严婉玲的文章，我相信他是汉族的同学，他并不是原住民。那这句话我想要分享给大家，这个是第一任文化部长龙应台女士，她在2002年10月25号晚上的一个原住民对于我们当时国民党政府抗争的场合，她对原住民讲了这样一段话，她说：“我希望原住民的声音非常非常的大，而且非常的鲜明，这才能够教育我们汉人，我们是如何目中无人，而且自我狂妄。我们汉人之中，不管是客家人、外省人，或者是台湾闽南人，都在大声的喊叫，我们的权利是怎么样受到伤害了，而竟然会看不到原住民一路是怎么走过来的。”部长，你认同这个龙应台女士说的这段话吗？我想我认同，我心里面认同。那我跟委员来说报告，其实当我们90年代左右，台湾社会开始有原住民朋友发起还我土地运动啊，我想当时我还是学生啊，其实有时候我也会去声援啊。那所以我觉得新政府或是社会各界，我们应该更加要有能够从原住民朋友如何看待历史里面来学习。那避免一元化的史观，谢谢部长，在族群中造成伤害跟不尊重。谢谢部长，就因为您刚刚说原住民跟着民进党打破了威权，我们是跟你手牵手的，如果这件事情在国民党，我觉得我们的谴责不会这么严重。今天我们谴责心痛这么严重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曾经手牵手走上街头打破所谓的威权这样子的一个历史过程。照理说你们应该最清楚知道我们的痛在哪里，你们也不断地说你们是被害者，而今天你们的被害者用你们的被害者的角度反而来让原住民受伤。然后我觉得我更不能够谅解的是，我觉得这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而且呢，我不相信在这么样重大的一个场合里面，我们不会有审核的机制，而这样审核的机制让它通过，我们就可以清楚知道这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而不是政党的问题了。而这个结构性的问题普遍存在我们所谓的高知识分子的手上。部长，这是我最可怕的，这是我最在意，而且我觉得是未来我们更要注意的事情啊。部长，您刚刚有说在未来的文化汇报里面你会汇报这一段，不知道您该怎么汇报，请问一下部长。未来的建请行政院成立文化汇报，我想我们当然非常积极，希望原民会也能够共同来参与啊，客委会也能够共同来参与。那委员今天所提出来的一个心情啊，跟您的提醒，我想我也希望说未来的政府跟社会，我们一起来共同学习啊，避免一元化史观的这样的一种局限啊，那能够更尊重原住民朋友对历史的看待啊，然后多元文化、多元族群之间彼此对话、彼此学习。谢谢，我希望呢，部长您上任以后，这个事情不能够再发生了，可以吗？当然应该要避免。謝謝。好，谢谢我们高金淑美委员。接下来是我们招委陈学胜陈委员。主席、部长、本会同仁，大家好，部长请。来，我们请曾部长。招委好。部长好，这个回娘家感觉好吗？很熟悉，很温暖。很熟悉哦，到今天为止，我都觉得大家都是以礼相待。哦，这个礼就是礼仪的礼，礼貌的礼。但我还要多一个礼，就是道理的礼，所以我们会用礼貌还有道理，未来跟这个部长来相处。请委员指教。那么当时龙部长做部长的时候，我跟他讲说，文化就从好好吃一顿午餐开始。那我给你的建议是，文化就是好好陪你的孩子成长，在文化的环境里面，不要因公而忘私，然后忘掉你的孩子。我想这点是最温暖的提醒。对，好不好？这点是我一开始要讲的。很感动。所以接下来要以礼相待，道理的礼了哦。那我们现在就放这一个就职大典称原住民草莽这个事情哦。我一直很在意今天你的发言，
从一开始人家说你做文化部长，未来你部长自己的期许，你说你不会为上位还有政治者服务，对不对？那这个事情就是考验您的担当，还有对自己的承诺。那这一次这个在就职大典上面的誓言，谈到西方传教士改变了原住民比较草莽的生活习惯。到目前为止，我看您今天回答到其他委员的回答，你都提你感觉到不妥，感觉到原住民不受尊重，包括刚刚高进委员也问到这个事情，你的回答是感同身受，引以为戒。那我请教你，对于这一次的失言风波，政府部门到目前为止有道歉过的人，他的层级到什么地方？据我了解，是这两天筹委会有用新闻稿的方式啊，那么来表达道歉。那我也是从新闻稿上面看到。好，那我接下来就要考验部长您的承担。您说你不为上位跟政治者服务，你刚才提到这个语言是一个歧视性的语言。到目前为止，只有纸风车出来道歉，只有筹委会的活动组的组长李厚进出来道歉。你觉得层级够吗？你愿意代表新政府为这件事情道歉吗？我很认真看待这事情，尤其刚刚高进委员讲那句话以后，我更有感同身受。他提到了，如果今天是国民党，那个谴责会更重。但因为过去民进党跟原住民一起共同从玩我土地开始证明运动，我也走过，我也看过。但是国民党就是背的包袱比较重。那今天这个事情，我看各位委员都是轻轻放过，你都是讲引以为戒、感同身受。你愿意为这事情道歉吗？如果你愿意道歉，部长，我真的对您未来会非常大的期许跟改观。如果你愿意道歉的话，虽然我个人没有参与筹委会哈，那520在典礼的当下，我刚刚完成宣誓啊，那没有参与整个筹备哈，那但是从过去身为立委、身为民意代表或参与公民运动啊，那我刚非常真诚的表达说，我对原住民朋友的感受感同身受，那我也引以为戒政府的疑点，那愿意道歉吗？政策文本、政策语言都不能够犯这样的错误啊。那我觉得虽然我不是筹委会的成员啊，那但是我愿意表达说有这样的错误是不妥的啊。那愿意道歉吗？我觉得很抱歉，很抱歉。谢谢部长，我为你掌声鼓励，因为您愿意道歉，表示您真正认真看待这个事情。那我相信未来对于文化部施政，我们会给你更多的支持跟鼓励哦。我想这是第一个我要提出来的，为部长按第一个赞。那第二个，我请部长看一下后面的数据资料哦，因为我觉得部长您为了接这个位置，你煎熬了很久，花很多时间在思考要不要接，对，所以比较花少的时间在想你接任以后你要怎么做。所以我今天我不谈整体的你的新的施政方针，但我只从单点突破来看，部长您准备好没有？那这里面你看得到吗？这个数据里面，对不起，就是陆续在台湾播出。我可以再往前看一点。不用了，我念给你听好了，没关系。2015年，这个陆剧在台湾播出总共49部。2015年台剧在大陆经审出播出只有4部，哦，这是现况。那韩剧的部分呢？韩剧在台湾播出总共71部，3000小时。台湾在韩国呢，只播出0。那这一点我要跟部长提到的原因是说，不是台湾没有机会去走出自己的路出来，看你怎么去面对。像我们台湾到大陆的戏剧，从2004年开始的时候有10部，到2009年高峰期到33部，到去年剩下3部，表示我们台湾的戏剧在大陆曾经有过风光，但现在下来了。那韩国更是一败涂地。但是先从韩国开始谈，你认为我们韩国，我们有没有，不要讲反攻了，有没有到韩国打天下的机会？我觉得我们的影视产业啊，的确要积极的来输出啊，它是一个价值输出，它也是产业输出哈，我们都应该积极的，包括日本、韩国啊。好，那亚太地区啊，其实我们要放眼世界。那我就，我们如果有信心，我们就要对要有信心。那我就考你说，那目前在韩国有一部台湾的片子在那边上映。这2周票房达到韩国第7名，你知道是哪一部吗？哎，不用给他打 pass， 来部长。真的不知道，请委员指教。局长，你知道吗？不知道。在座哪一位知道？就是这个礼拜六、礼拜天，在韩国已经票房达到韩国第7名了。
我的少女时代。哦，我的少女时代。第七名了，不可思议吧？没有任何人给他资金，就靠我们这样冲，从大陆开横跑到东南亚，现在到韩国最难打进去的。我刚刚跟你讲，我们跟韩国是0-49，结果现在竟然可以有那么好的成绩，所以为与不为。我特别跟部长就提这个，从韩国先谈。但接下来我要谈的是部长，韩国比较有机会去谈，是因为没有政治的氛围，全部靠实力。但是对于大陆，我觉得部长你就要深深去思索，你怎么来面对大陆的问题。我们在大陆跟他的之间互动，在去年他总共在这几年当中整下了300%的这个销售金额。从2012年后宫甄嬛传进来以后，台湾成为大陆外销戏剧最大买方。2013年陆剧在台湾的版权出口，台湾销售总额是9300万，2014年到达3亿7000万，2015年《武媚娘传奇》《琅琊榜》再掀高潮。丹丹现在在演的《芈月传》，你有看吗？没有时间看。没有时间看，就7300万。当时《后宫甄嬛传》同一个演员孙俪在演，她来台湾没有人认识她。经过4年的光景，《芈月传》在台湾销售版权就7300万。所以我要跟部长讲的是说，面对大陆对我们的入侵，我要谈的是，您准备好没有？我本来很想知道说你有准备，可是我必须要坦白讲，我把您跟洪部长的报告看了以后，我看到了。有一件事情是刚刚委员在问，但你没有认真去据实回答到的，就是未来两岸的交流。您说今年有编了3800万，你会既然委员会审查通过，你会执行。可是您上任之后的第一份施政报告，我仔细去对照了前前后后，不管你的口头报告或是书面报告，我前后去查，不管你的文化外交或文化国际活动，各国都有，唯独从头到尾没有中国或中国大陆这几个字。我不知道部长是您疏漏了，还是刻意挑开，所以我把这个洪部长跟您的挑出来，是在洪部长的时候，在推动国际文化交流、强化文化输出及国际连接后面，还有一个活络两岸文化交流、协助产业布局。等到你的时候，你只剩下多面向拓展文化外交。我想请教部长，在520蔡英文总统他回答了这个两岸关系之后，大陆说这个答卷还没有答好，但是我觉得你已经把两岸文化这一块你已经答完了，因为你完全不提。你可不可以告诉我发生了什么事情？我刚跟你讲说大陆对于台湾在戏剧单单这一点上面它的入侵的严重性，如果你再去提 OTT 产业，它入侵更加的严重。可是竟然在你的施政报告里面从头到尾没有提到中国大陆或中国，那我怎么知道说您是不是已经决定拒绝了跟大陆的往来？我想跟委员来说明，不是这样，因为在我们的施政报告里面提到是一个整体政策的一个理念跟概念，它并没有提到任何个别的国家。没有，你可以细数国家，我就是部长，我跟你讲，你可以细数出12个国家您曾经做过的文化交流活动，但是为什么连一个大陆或中国，你随便你怎么去看它，一个字都没有？我们在我们的施政报告并没有特别针对哪一个国家。有，我念给你听哦。全球布局有美国、华府、纽约、洛杉矶、休斯顿、法国、西班牙、德国。那个是业务的报告。好，那您办的活动里面，你有包括美国南方音乐节、法国坎城唱片展、法国音乐节、日本富士摇滚音乐，全部都有。你就是唯独漏掉中国或中国大陆。部长，是谁给你设下这个陷阱让你跳？刚刚委员所念的这个是我们目前的业务报告啊。那么这个是同仁给我的报告，但是的确我在交接的时候，我也请同仁把国际交流跟两岸交流的这个计划项目也都条列出来了，所以我也要关心有没有在进行哈。那所以我想不会有这个委员所不是已经发生的问题，不是。已经发生了。我刚刚在台上，我真的没事，我翻了好几次，我很怕误会，让部长一上任就被误解。你回去看。那是不是委员可以给我一点时间来说明？
我们在这个刚刚委员从一开始关心影视产业竞争的失衡，到未来提振文化经济跟影视音产业会是我们的重点。那我想我们刚看到这个少女时代，事实上我注意到它在国内的票房也有4亿，也就是说一个成功的一个文化内容的作品，它其实如果在我们国内市场它能够得到大家的回响，他也会有更强的实力走出去，所以它是一个整体的工作。那我们不会偏废说不去哪个市场，没关系，部长。所以台湾的文化创意产业的输出、影视内容的输出我们当然不会排除中国市场、中国大陆的市场。所以我想这一点，但是我们也希望说，当我们的文化内容走出去的时候，我们是有自信的除了到中国大陆，我们也希望到积极的到更多的国家来全面的来推动。好，部长，我希望您补一个，您对于两岸。你准备做怎么样的文化交流？是，我有请同仁整理出国际跟交流跟两岸的计划，应该马上待会可以。但是很重要的一点，你接下来的这个事情，我希望你在立即时间处理掉，就是冠名权的问题。对不起，冠名权你看这些戏剧，不管它很漂亮，或者是《皮诺丘》，或接下来《齐皇后》，或者是《琅琊榜》，或者是《神雕侠侣》，或者是。云中歌，或者是水浒传，或者是现在在演的很多，我想请部长您很认真看待这个事情。当年我们同意他有冠名权，是为了扶持台湾的运动还有台湾的戏剧，但是最后结果来冠名的全部都是陆剧韩剧，最后打压的反而是台湾的本土戏剧。您能不能很认真的承诺我们，冠名权部分如果您要有陆剧韩剧，你必须要搭配台湾的本土剧，不然你一开始就是只有台湾本土剧可以有冠名权。我们会跟韩国跟大陆对于境外的戏都是黄金十档不可以播，然后有定国内戏剧的下限，然后有定国外戏剧的上限，我们是完全如雾无人之境。所以我出这个题目给部长，冠名权的事情你能多久之前之内把它处理？我们会跟 NCC 尽速的来协商。那委员所关心的竞争失衡的问题我在施政报告提到，我们希望能够提升本国制节目的能见度那么各种方法我们都会来考虑。好，各种方法我们都会来考虑。好，最后只讲一句话，这个如果有机会的话，看看公司的人生剧展跟学生剧展，丁晓金他们做的，真的里面有很多非常好的导演，所以台湾特别潜力无穷，邀请丁次来担任次长。好好，谢谢，谢谢委员。谢谢陈昭伟，这一次你多讲了很多。来，我们现在请何新成委员谢谢昭伟那大家好，我们请曾部长。部长请。何委员好，部长好。这个熊熊之间我们角色互换本来都在台下坐在一起好像姐妹一样那也是一个好同事那现在呢，我们呢要分属在。对立的不同的一个台上了那不过我想我还是非常肯定你因为事实上今天早上很多委员在关心这个总统就职大典上面，那我们的一些表演呢，对于原住民的一个刻板印象的那样子的叙述那大家都很关心，我个人也觉得不妥，但是呢，您刚刚呢就针对于他的文本。他的这个整个叙述的方式你也认为说不妥，引以为戒，那也感到个人感到抱歉。事实上我觉得您真的是非常棒的值得肯定的，因为这本来不关你的事这整个就职表演还有所有的流程是筹备委员会还有呢这承办单位的事情所以的不过呢你勇于承担，所以我还是要必须跟您肯定也非常的谢谢你，不过我还是认为说这不关你的事那接下来我想今天有很多委员谈到有关台湾在影视音的一个流行音乐的一个产业的问题包括台湾现在面对到的困境，那包括还有台湾未来应该要做的事情那我想我也很关心我们台湾的影视音的一个流行文化的产业如何真正在政府的扶持之下能够让这个产业强大。我们过去常常在批评台湾好像都在单打独斗，
台湾的政府的角色，还有整个资源整合向外输出的力道不够，所以我们也都期待说，过去的部长有提过影视营文化产业的一个发展的一个上位计划，我记得好像是五年计划啊，我不知道未来的走向是如何。那其中我必须要关心的是，我们除了在软体软实力的扶植、人才的培育，最重要的我们的硬体设备。哦，我记得你也曾经，我们私底下还有过去你当立委的时候，我们也曾经交流过意见哦。那台湾呢，目前我们各个所谓的地方政府也好，直辖市政府也好，大家都拿出政见，都说要发展影视基地。不过我现在看起来非常有规模的，除了高雄，再来是台中最积极。那台中的积极，我们就需要我们郑部长未来可以多多的支持。为什么？我刚刚说的硬体设备，中国的影视城啊，规模之大，我想你也应该有耳闻。是。那韩国呢，在这个部分呢，也做得很好。那台湾跟他们可以竞争，可以在国际上争取到国际的剧组来台湾拍摄。我们除了用补贴来吸引外国的剧组来台湾拍片以外，我们的硬体设备，我们的整个完整的一个影视基地又在哪里？这个就需要我们文化部整合国家的资源，政府的全力协助，才有可能做到。是，所以我必须要为我们台中的影视基地来发声，我也希望郑部长可以帮忙。现在第一期，台中市政府靠自己的预算已经正在做了哦，开始做了，不过规模不够大，而且呢，自我的定位呢，也虽然明确，但是呢，还是呢不够。我们也希望能够扩充它这个影视基地的能量，能够有第二期、第三期。包括刚刚陈学生委员谈到的，哎，在韩国已经拼到第七名了。我的少女时代，那是在过去70年代的一个为背景的一个片子。在台中，我们有光复新村，我们有很多很多70年代留下来，现在是文字保存的一个重要的据点。甚至还有雾峰林家，可以把清末台湾早期的这个闽南式的一个整个建筑的聚落都很完整的保留在台中。我们希望做一个文化廊区，我们希望把影视基地跟文化廊区可以做结合，能够让一个未来国外剧组或者是台湾自己本土的剧组可以在就地取材，可以在台中拍片，然后能够创造台中的一个影视的一个产业的利基。部长，我讲了那么多，就是希望你支持。谢谢何委员的这个问题哦，跟提醒哦。事实上，当我还是立委在那边质询的时候，我也质询过这个问题哈、哦。请问当时的洪部长哈、哦，那我当我看到说这个中国大陆上海它的影视基地里面，特别还正在新建辟了一区哈、哦，1:1比例要来打造这个台北老建筑啊，跟我们的街景生活哈、啊，那我当时就觉得说，我们应该要再加紧脚步哈、啊，因为我这样如此一来，我们很多的这个制作团队跟人才档期都会很多拍片的团队都会优先选择那里，甚至我未来要拍台湾的题材，还要去中国大陆哈、啊，所以我们应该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那真的是以台湾自己要检讨、啊。是，所以我当时质询洪部长，那洪部长他也非常认同这想法，所以在我交接的过程也了解说，洪部长他也跟我当面提到说，他非常希望台湾能够有影视基地，啊，我们跟地方政府来合作，啊，希望加速来推动哈、啊。所以据我了解，台中市政府他也提出了很完整的一个计划啊。那么的台中市政府的影视基地，提出也相当大的一个规模，还有在雾峰，对，那当然也有一些地方，也有一些其他的县市提出了一些计划，所以我想我们会整体来进行评估，好、啊，然后我们也会尽速积极的跟各地方政府来会商啊，那么来跟行政院来提出计划。好，谢谢部长的承诺哈，我们希望呢文化部可以大力的来支持。那为了我们台湾的影视音的一个流行音，不管音乐也好，电影也好，电视剧也好，我们都希望有这样子的影视基地哦，可以来为台湾的这样子的一个产业扎根哦。那接下来啊、哦，我必须要为一个不是太大也不是政策的问题了哈、哦，
虽然是小问题，但是我一直觉得很纳闷的哈。部长应该知道哦，我们国表艺中心呢在台中，就是现在在营运管理台中国家歌剧院嘛啊。那台中国家歌剧院呢，预计八月要点交，那要开始试营运。那现在正积极在招商，所谓的招商是什么？台中国家歌剧院里面呢有一楼、五楼、六楼，总共有三个楼层里面呢有所谓的招商计划，不管是文创区，或者是卖书，或者是呢很好的一个文创商品，或者是餐饮。那如果招商的好的话，我觉得这个会增加台中国家歌剧院的一个。我们商业行为来讲叫来客数了啊，可以吸引很多的台湾的民众愿意来到台中国家歌剧院，愿意走进来，除了欣赏表演，那也可以顺便来创造一个文化创意产值的一个商机啊。那我不知道部长因为刚接任啊，了不了解啊？我手上哈、啊、有的是我们国家表演艺术中心台中国家歌剧院的驻店的招商作业要点，这个相关的资料呢是文化部提供给我的啊、哦，我五月十号跟部里面索取，十三号给我，以他给我的资料是说，我们现在在五楼跟六楼已经公开招标出去，那五楼跟六楼呢，我们得标的是同一家公司，叫做好样本市设计股份有限公司啊。那我也打听过，他在台北，他在台湾，确实是文创界的一个算是顶尖的公司了哈、哦。那我们也非常欢迎他来台中。不过呢，在这个整个招商的过程里面呢、啊、哈，我们有发现一些问题哦。我不知道这是不是问题了，这可能部长要去详查了啊、哦。在我现在这个 PowerPoint 里面、啊、有写出五楼跟六楼都已经招商，也有所谓的权利金、履约保证金等等的一个限制，包括每个月2%的营业额为营运的回馈金、哦、那但是呢，除了五楼、六楼之外、哦、我们还有其他的空间是还没有的。我们来到那个表格，因为时间的关系哦。这个表格里面呢是也是文化部给我的哦，我们呢现在已经标出去的三个楼层三个部分都是好样本市，我刚刚讲的，那还有一二三四，还有四个地方是留标。那四个地方留标呢，那文化部给我的回答是说，国表艺中心给我的回答是说，我们要邀请，因为留标等于没人要来嘛，啊可能呢难度很高或者是创意不足，所以呢留标，所以我们要邀请。可是那邀请呢？我们也觉得很好，我们也希望能够鼓励台中在地的文创或者是相关的餐饮业者来餐饮营运。结果我们后来又发现，我们只有一楼的部分的一个空间是邀请了在地的这个餐饮公司也好，或者是伴手礼公司的一个来参与，业者来参与。那其他的部分呢，国表艺中心台中国家歌剧院是跟我说都还没有人来。不过呢，我们又下一个表格，我们又 接到一些资料哦，可能部长也还不清楚哦。刚刚呢跟我们讲说有四个区块是在洽谈中留标，可是我们现在又发现你们邀请进驻的厂商几乎好像是内定的。为什么？因为呢，当我们台中国家歌剧院还没有公开招标出去之前，我们这个好样本市已经在招商了，已经在招商了。所以我提出了两个疑点。第一个疑点，好样本市在没有经过公开招标，只有我们台中国家歌剧院的一个邀请之下，已经公开对外招商，这一个关系是什么？我要请部长去查清楚。第二个，我们邀请的这个所谓的进驻啊，是不用权利金，不用履约保证金，甚至啊，任何条件都还没有谈妥，跟其他这三个地方已经公开招标，已经有设定权利金，已经有设定履约保证金，已经谈妥每个月要2%的一个营运的回馈，
剩下的这四个所谓的邀请进驻通通都不用了，没钱的行李，可是他已经对外在公开招商。你问我说我哪里知道哦？我没有得到呢，台中国家歌剧院跟我们讲4月29号跟5月10号已经两次对外招商，我拿到了一本是4月29号好样公司对外招商的一个计划案。计划案在这个计划案里面呢，来下一张，你可以看到我们整个呢花了40几亿的国家歌剧院啊，从1楼到6楼啊，所有能够做餐饮也好，做文创也好，卖书的也好，只要能够做生意的地方啊，很抱歉，全部都是由同一家公司包了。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啊！哦，那有部分他是公开，透过公开的过程里面他得标，我尊重。但是有一些部分，他是没有透过公开的过程里面已经在对外招商，而且对外招商，我们也有厂商跟我们说，对外招商好样呢，不用上缴任何权利金，不用有履约保证金，但是他已经在跟台中的文创的一些微型产业的业者，还有他们招商的对象，已经在谈每个月要收多少钱了，租金多少，押金多少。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们一个国家级的一个歌剧院的一个招商的过程是这么不清不楚。部长，我给你来稍微给部长一点点时间来回应这个问题就好了。好，谢谢何委员提出这个问题啊。我想我还没有进一步去了解他的细节哈，不过委员有提出这个问题，我会立刻回去之后责成我们相关的依法司还有会同法规会相关单位，我会来尽速进行了解。我等一下会要把所有的细节资料我会转交给你，我了解之后会给委员来做说明。对，我觉得要查清楚，我们是要扶植在地的文创，能够让台湾的好的文创也能够进驻台中国家歌剧院，但是我们不希望从1楼到6楼。只出了部分少数的空间是在地的餐饮业者，其他的全部都是同一家公司包了，而且还当二房东。是，我觉得这样子不公开的过程，真的是需要你好好的去查清楚，好不好？谢谢。谢谢。好，我们接着请曾明忠委员哦，8+2，谢谢。谢谢何委员今天很克制。好，谢谢啊，主席，麻烦请郑部长。好，郑委员好。部长好，恭喜。首先要跟你讨教，您刚接任文化部的部长，请教您，您可不可以简要的说明你接任这个部长之后？你的施政愿景，简单讲就好。好，简单说，我认为现阶段有必要再进一步厘清政府对文化发展它的责任所在，然后打造一个比较充分能够支持文化发展的一个公共体系。这里面包括法规啊，那么包括组织的增设啊，那么包括我们的政策，那么以及如何跟民间各个系统来整合串联。我希望说有一个稳定的一个这个责任，公共责任的一个政策体系，能够让文化长期稳定的发展。那这里面当然包括我们的艺文的发展，也包括文化创意产业、文化经济，它同时具有文化内涵跟经济产业的形态哈。那如果能够提振这个产业的发展，它也会能够带动文化内涵的提升。是，非常赞成。文化的保存固然很重要，但是怎么样让它产业化，它才有办法永续的经营下去。尤其我们看到国内年轻朋友，你看到匹兹堡、纽伦堡到哪里去比赛，我们永远常常是拿第一名。所以我们真的希望他的创意拿了大奖回来，没办法让他成为创业。那创业之后，灵性的创业没办法让他成为产业，是国内的情况。那国外的情况，刚刚也有几位先进提到了，像韩国、像中国大陆，几乎东南亚每个国家。连现在连泰国都在发展文创产业。那我想请教您，现在而且文创产业基本上有一个发展的趋势了，就是大型化、公司化、产业化。
请教您，现在台湾地区文创产业总数有多少家？我这个印象里，我们有这个8000亿的营业额哈，是，那家数应该是有6万多家，没错，6万多家，它不含创意生活，可能更广泛，大概在我们文创法的定义概念下，6万多家，对，没有错，这有6万多家。对，那营业额啊，大概产值大概8000亿，7900多亿，8000亿，没有错。请教您，有哪一些项目啊？台湾在发展起来，以中华，以我们台湾的文化的素养跟底蕴，哪些产业是有竞争性的？我先依序就是说，它8000多亿里面哦，广告大概有24%左右哈。那但是我们文化部所主管的，包括广播电视啊。这个也有1400亿啊，那么工艺产业1200亿，流行音乐有300亿，电影也差不多有300亿啊，那出版最近下跌大概200亿啊，所以我觉得内容产业是啊，承载文化的这个内容产业啊，影视音啊，然后这个刚讲的出版，那我们也注意到 ACG 产业它的特殊性啊，因为它衔接文字跟图像。它是一个非常中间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产业啊，所以我想这一些有关于文化内涵的传播的这些内容产业，都是会是我认为说台湾非常具有优势的产业，因为我们有多元文化，是一个自由开放的社会，年轻人有非常高的创意，政府应该全力的支持它，就如委员讲的，让这个创意能够能够成为文化创意产业的一个重要发展的动能。是，基本上同意你的看法，就是整个社会 IT 产生的结果，数位化的结果 ，content 就内容很重要。那内容里面尤其是影视音，台湾是具有相当的优势。那跟您讨教，就是面对假设我们文化部认定影视音或者 content， 整个内容产业有进一步发展的必要。请教您，您的产业政策是什么？好，我想这里面有几个环节，第一个就是说政府的角色了哈。我们政府的角色应该是要积极来协助他打造一个比较完整跟健全的产业的环境啊。那它包括资金，包括通路，包括政府打通通路，跟来促进多元资金投入的相对应的推动的组织。那么长远的人才的培育以及更重视青年创意啊，这些其实它必须要同时来推动。那尤其是资金跟通路会是里面很重要关键的因素。我觉得说台湾有非常丰富的故事，但是我们如何让这个故事能够真正被说出来啊，不仅说给台湾人听，我们也可以说给世界听。所以我想这些面向都是我们努力的方向。那包括我也注意到曾委员过去在担任主委的任内，积极的来推动金融挺文创，也是希望说能够促进金融体系，也能够来积极的支持相关文化创意产业的发展。是，非常谢谢您。那我想跟你讨教，因为刚刚讲您刚上任，那您什么多久以内可以提出一套？当然，过去文化部在洪部长任内也做了很多，那您能要多久？给你多久的时间？可以提出一个很明确、有项目、有时程的一个对推动文创产业的产业政策，要多久的时间？多久时间？原则上，我的概念是认为说，我们当下个会期来审预算书的时候，它不应该只是一个数字的预算书，应该搭配一个政策的规划。是所以我会在提出预算书的同时或之前，提出我们整体的政策。所以在7月底、8月底，8月下旬之前，我们会把预算书送来立法院。是，我觉得我会希望我的同仁，我们努力的同时把政策计划一并送是有一个整套的发展文创产业的产业政策很明确。因为为什么跟你讨教这个问题？你要很明确，其他部位才要有办法透过租税手段、透过金融手段来协助你发展。所以我希望您最慢在8月底要提出非常完整的推动文创产业的产业政策。好，我们努力。好，另外跟你讨教，您这个产业政策里边呢，您的目标是什么？您总要定个有一个初步的想法，比如说您现在产值是8000亿，你至少一年后上兆有没有可能，或者是2年后上兆的产值？因为您其实现在新政府的5大产业里边，像生技
其实创造不了多少的就业机会。其实文创不但可以让我们台湾的文化永续经营，也可以创造大量事业的就业机会，可以改善事业，创造大量的就业机会。所以您这个产业政策里边，你们一个目标大型化，比如说一年里面10家上市上柜，那产值要多少？你有没有初步的想法？我想我们需要更周延的来进一步演绎，所以我今天没有办法说直接给委员一个明确的数字啊。那但是这个文化经济、文化创意产业，它必须在振兴内容哈、啊，那以及在健全产业环境同步一起努力哈、啊。所以我们会有这个短中长期的计划。好，那是不是委员给我们时间，是让我们整体来思考研究之后，我们提出一个具体的一个政策的目标，再来跟委员报告？不敢啊，这样会比较谨慎一点。没错，那假设啊，现在已经8000多亿了，比较宽松的两年内让文创产业的产值能够破兆。据我了解，部长有没有信心？据我了解，在交接的时候，文化部同仁他们跟我报告过，他们有做过这样的计划。不过我还是觉得我自己必须要比较负责任的进一步跟同仁们来进行研议跟了解啊、哦。那么来规划之后，我再跟委员下一次我们再来回答这个具体的一个目标，是不是委员可以？好，因为不勉强你，因为你刚接的没几天。同仁是有给过我，他们本来的计划是说4年要达到1兆元的文创产业。4年。对，但是我觉得我今天率儿的这样抛一个目标，我觉得并不是对委员最好的回应。是。所以就是我了解有既有的计划，但是我希望说我们做的是短中长期都要有，短期目标我们要有长期的一个政策体系的形成，让它能够持续稳定的发展，包括资金、通路这个组织跟人才各面向。所以是不是请委员让我们有时间来提出一个比较更完整的一个政策？是。那假设4年要破兆，现在已经8000多亿了，你真正4年要破兆，我觉得缓不济急，而且这个目标太低，所以让我再来跟同仁进一步讨论。是。那我希望整个文创产业过去洪部长也很努力，也做出了一些绩效。那我希望郑部长接棒之后，能够让台湾的年轻人他的创意有机会协助他创业。那创业之后能够进一步产生大量的就业机会，变成整个产业，为台湾的经济、为台湾的文化的永续做出贡献。谢谢。好，谢谢，谢谢郑委员。因为后面有很多委员还要表示要质询哦，所以我们在郑天才委员质询之后，我们休息20分钟，让那个部会同仁先用个餐，好不好？好，罗委员请见谅一下，好不好？好，谢谢。主席、各位委员，有请部长。好，郑委员好。部长，恭喜。谢谢委员。也辛苦了哈，这个已经超过12点半了哈，还没有办法休息了。在你的报告里面呢，两次哈，在这个报告里面两次提到这个文化钱，啊，文化钱是一种基本的人钱，是，啊，这个是非常好，啊，这里面还特别提到让台湾成为一个能不因身份、族群、性别、社经地位、身心条件而有差异啊。这个当然今天也有我们几位委员提到哈，这个520总统的就职大典哈，我们全国的人都在看哈，全世界的人啊也都在看这个就职大典。对于这个所谓的台湾之光啊，紫风车集团所展演的这个，尤其是这个司仪所提到的有关因为西方的宗教来到台湾啊，改变了原住民族出矿而草莽的习俗，对于这样的一个这么重大的一个场合所展现出来的一个展演，
你的看法如何？这个报告委员啊，我个人也觉得不妥啊。那我觉得我很能够体会原住民朋友觉得不受到尊重啊，甚至原住民朋友觉得受到歧视。我觉得我感同身受啊，那我也表达说政府要引以为戒啊，未来啊国家跟政府都不应该再犯这样的错误。政府要引以为戒哈，不只是今天说了哈，是，这恐怕是我们怎么去这样让这样的一个思维，因为他有这样的思维，对，啊，因为他有这样的思维，啊，不管是司仪或者是我不知道司仪的讲稿是他自己写的呢，还是说这个紫风车集团，啊，我认为是紫风车集团，啊，这个所提供的。啊，这样的一个文字稿哈，所以他这样说了，所以怎么样去所谓这引以为戒，要有一些作为，为什么呢？因为并不是说要去骂他，不是，是怎么样去让我们的所有的哦，每一个在我们台湾社会生存的啊的每一个人，这个思维怎么去？让大家都能够互相尊重，啊，多元文化的一个非常的重要。是，尤其是这个，因为他紫风车集团，他在这两年多之内，在319个乡镇市，啊，都去巡回展演了，啊，到各个地方去展演，所以他的影响，啊，他的影响。是会有的，所以当然有的像学校当然不是你的主管的哈，但是怎么样在这整个哦，尤其是你又要也提了这未来要研拟这个文化基本法嘛哈，哦，不管是在法的层面，或是在我们的这个行政作为上哈，啊，是不是文化部这边哈能够再去思考多思考这个所谓的引以为戒要怎么成为一个作为？我想这个问题也反映就是。我们的社会包括政府在内哈，我们都应该要更来反省一元化史观的问题跟它的限制啊，那它造成族群之间的隔阂，我想是社会跟政府要共同学习的啊，来打破一元化的史观。好，所以我想未来我也期待说社会有更多的对话。包括虽然政府不能在当它是一般民间的展演的时候，不是国家疑点，国家疑点政府要负更多的责任。可是当它是民间一般的艺文的展演的时候，社会也可以有多元的对话啊。那或者是我们的历史教育也应该让学生有更多历史史观思辨的空间，而不是用一元化的史观来主导哈。那也就是委员所提到的族群的主流化啊，我们也要更了解原住民。朋友对历史的看法，跟原住民朋友的这个原住民族的史观啊，甚至我想不同原住民的族群这个部落跟族群都有他们诉说历史的观点啊，那我们应该更多元，互相的来聆听，互相的尊重，互相的了解。我觉得这个未来文化部可以来积极努力促进这样的一个多元的相互的了解跟对话。对，所以在你的主管的业务啊，事实上有很多是可以哈，去让这些这样的一个思维能够有所改变的，哈的一个利基点哈。无论是在地方的哈，比如说地方，我们举个例子，地方的文物馆，哈，地方的文化馆，啊，不管是一般的或是原住民族的，哈，这个这些很多地方文物馆。怎么样让所有的学生，哦，都能够去了解？当然，教科书是一种，对不对？教科书是另外一种。那相关的这些文化活动，哦，地方政府所办的，比如说很多的文化局，所展演的，相关的这些展览或是什么，文化表演，怎么样能够把这样的一个对多元族群、多元文化，哦，这样的一个。互相尊重理解，当然就是首先就是要认识了。是啊，这的确就是说，也许我们真的对自己的土地比较陌生啊，对土地人民的历史记忆比较疏离啊，所以我想未来啊，再现土地与人民的历史记忆，让它真实的被了解啊，被再现哈。
然后跟我们的文化政策作为它的基础。就像一个房子，盖一个房子，它地基要打得够深，它对自己土地人民的历史要了解得够深刻。我想我们的文化政策会更有生命力，文化创意产业的发展它更有内涵，更有在地性啊，那它更在全球化竞争会更有特色。我想这个是我们必须往下去，就是说扎根努力的事情啊。所以我觉得首要就是让我们的多元族群的历史记忆可以被真实的认识、了解、尊重、对话啊，并且跟我们的生活重新连接起来，让它不断的再现。我想唯有透过这样的再现，才能够化解跟避免未来相互之间不了解所产生的一些刻板印象，乃至歧视。我想这个比政府说不能歧视，其实这个也还要更基本而重要。对，当然也很多种方式哈，去整个去让这个多元文化的这样的一个观念深植人心哈。对。有很多的团体，譬如说原住民族的团体，或是一个学校，他们要到全省各地方来巡回展演，文化部也可以给更多的支持，尤其是一些这个人口就很少的，像下族，对。最近有一个案子，你们这个可能不是，可能是看计划了，因为原住民族的团体啊，有时候不太会写计划，不太会写计划。如果只看书面的，这个的话，可能就是比不过这个计划的一个评比或怎么这样的一个，所以就补助就会很少，事实上对他们说，很压抑。一个苗栗这个南庄的赛夏族，他们很愿意把他们的这些学生以及耆老很认真的去学习然后希望能够到各县市去展演能够让各地区的人民能够更了解，因为毕竟赛夏族他就是集中在一个苗栗跟新竹的两个部落所以类似像这样的文化部能够多给更多的支持。谢谢这个委员我们同仁告诉我说我们最近上个月正公布了我们105年原住民村落文化发展计划补助作业要点，就特别来给原住民文化的一个支持的计划。好，那么这个补助要点接受受理申请是到这个月底。好，因为基本上一般来讲很多的文化中心或者是很多的团体在做相关的文化的一个展演基本上原住民的部分还是少数无论是在各方面的各县市的所作所为除了一些花莲台东因为人口比较集中他们所呈现的会比较是原住民的会比较多，但是其他的西部的县市基本上还是少，因为我们的这个台湾是很少很小，台湾是很小，但是我们的每一个人如果能够接触到的机会又少的话，当然我们想说要文化权能够达到一个最好的一个所谓的基本人权就会有它的一个极限。好，谢谢郑委员的提醒，谢谢。谢谢好，我们休息20分钟用餐。好，谢谢。小英，OK， 好，那个刚刚你有把它放上去吗？脸书那个 ？OK， 好，了解，谢谢哦。OK， 好，拜拜。部长，赶快吃点东西了。